2026年在传统农历中是丙午年，也就是俗称的火马年。民间一直流传着火马年多灾多难的说法，因为水火无情，逢此年往往可能天灾人祸频仍。历史上曾有赤马红羊节的说法，像是1906年丙午年，中国东南部就发生了特大飓风和洪水，夺走了数万人的生命。同一年，美国旧金山也遭遇了毁灭性的大地震和随后的大火。上一个火马年1966年，东亚地区甚至出现新生儿出生率骤降的现象，因为当时许多家庭相信火马年出生的女孩命运克烈，恐怕会克父克亲，所以干脆避免在那年生育。可见火马年在传统观念中是相当不祥的年份，因此不少人对这个即将到来的火马年心存忐忑。事实上，近年来全球已频繁出现毁灭性的灾难事件。我们才刚见证过2023年初土耳其与叙利亚交界发生强烈地震，短短几十秒内数万栋建筑倒塌，10多万人死伤。同年9月，北非的摩洛哥发生规模 6.8 的大地震，古城马拉喀什遭受重创。紧接着，北非国家利比亚又因超强暴雨导致2座水坝溃决，一座海滨城市几乎整个被洪水卷走，死亡人数估计达2万之谱。还有夏季发生在美国夏威夷的特大山林野火，一夜之间烧毁了整座城镇，引发全球震惊。进入2025年，灾难的脚步也没有停歇。东南亚缅甸在3月发生强震，泰国南部在11月经历了罕见的大洪水，种种迹象都让人感受到大自然的威力似乎愈发不可忽视。也难怪许多人开始寻求预警，希望能提前知道未来会发生什么事，好让自己有所准备。就在此时，泰国一位被誉为女神算的预言家普莱师傅抛出了一连串令人背脊发凉的最新预言。他直言2026年恐将比去年更加险恶，水灾、火灾甚至战争可能会同时在世界某些地方上演，更点明了4个关键国家，警告大家没事最好别去。到底是哪4个国家？这些预言背后有什么样的玄机与依据？我们将深入探讨这位泰国神秘预言家的最新警告。首先，我们来介绍一下这位泰国的女神算普莱师傅。普莱师傅在泰国被许多人奉为神级命理师，因为他过去几年的预言命中率惊人。最著名的一件事是他曾在2024年底于电视节目中语出惊人的预告：2025年3月至4月，东南亚地区恐将发生强烈地震，缅甸境内将出现大地震，震波甚至可能波及泰国首都曼谷。当时很多人半信半疑，没想到2025年3月下旬，缅甸果敢地区真的发生了规模 7.7 的大地震，连远在数百公里外的曼谷高楼都感受到摇晃。这场强震造成了缅甸和周边地区的严重灾情，而普莱师傅也因此一炮而红，许多人开始关注他的预言。除了地震之外，普莱师傅对其他灾难的先见也令人称奇。例如2025年年中，他曾提醒泰国南部下半年可能出现特大洪水，结果同年11月，泰国南部果然连降暴雨，爆发数十年未见的严重水灾，造成数百人伤亡。这些实例让更多人对普莱师傅深信不疑，纷纷称他的预言神准。有人统计，普莱师傅此前各种预言的命中率高达80%左右，堪称当今东南亚最神准的预言家之一。他究竟是如何预见未来的灾难呢？普莱自己谦称，他并不是算命师或占星家，他只是一个讯息的翻译者，也就是替某种神秘力量传达讯息给人间。他相信，当不好的事情被提前说出，引起公众重视之后，透过人为的干预、防范与避险，事情未必会照着预言发生。因此，他分享预言的目的并非危言耸听，而是希望大家能未雨绸缪，平安度过可能的不测风云。现在，让我们聚焦在普莱师傅对于2026年的最新预言。根据普莱在最近接受访谈时的说法，即将到来的这个火马年，局势可能比2025年更加复杂凶险。他表示，在他所看到的强烈警示画面中，火灾、水灾，甚至战争都有可能在2026年交错上演。想想看，过去1年我们虽然也经历了一些灾难事件，但普莱预言2026年的情况将更加严峻，多种灾难可能同时爆发，彷佛要把人类推向极限。
这听起来几乎像世界末日场景一般。普莱师傅语重心长地提醒大家，他真切地感受到这股强烈警讯，但也由衷希望这些可怕的灾难不要成真。在火灾方面，普莱没有指明确切会在哪里发生，但提到2026年，火的灾祸似乎特别猛烈。火可能意味着多种灾难类型，其一是自然界的火灾，比如气候变迁加剧所引发的超级野火。过去几年，我们已目睹世界多处地区山火肆虐，美国、澳洲、加拿大，每到夏季，大片森林燃烧，浓烟遮天蔽日。2019年底到2020年初，澳洲就爆发毁灭性的丛林大火，烧毁了上千万公顷土地，数亿野生动物丧生。2023年，加拿大也经历了史无前例的森林大火季，浓烟远飘数千公里，让美国纽约的天空一度变成诡异的橘红色。这些极端案例预示着未来火灾威胁的严峻。其二，火灾也可能指代火山爆发。环太平洋火山带最近活动频繁，印尼的莫拉皮火山、意大利那不勒斯附近的坎皮弗莱伊超级火山、冰岛雷克雅未克周边的火山等等都蓄势待发。谁也无法保证2026年不会出现一次猛烈的火山喷发。剧烈的喷发不仅会释放炽热的岩浆和火山灰，甚至可能引发周边森林燃烧、航班停飞，以及全球气候异常。在人祸方面，战争的阴影同样令人担忧。现实中，欧洲的俄乌战争自2022年爆发以来已持续数年，造成无数伤亡与难民。中东地区局势也是火药味十足。2023年底，以巴冲突再度升级，引发国际关注。东亚的台海与朝鲜半岛等地紧张态势亦在升温。如果2026年任何一处火药桶被引燃，甚至引发大国间的军事对抗，那将是整个世界最不愿面对的噩梦情景。现代战争的破坏力远非昔日可比，不仅存在核武器的威胁，还可能瘫痪全球经济、供应链与网络，让所有国家都遭受波及。尽管普莱师傅强调战争并非明年最可怕的部分，我们仍不能忽视这个潜在危机。再来看看水灾的部分。所谓水火无情，水患带来的破坏力一点也不输给烈火。普莱警告2026年可能会有严重的水灾发生，想象毁灭性的洪水、超强台风或者海啸巨浪袭击沿海地区的场景。今年极可能出现极端气候事件，也许某个地区会连续豪雨数周，河川溃堤，城市泡在泥水之中，又或者某片热带海洋上生成一个超级台风或飓风，以前所未见的强度登陆陆地，所到之处摧毁农田和村镇。类似的极端天气事件恐怕仍会频繁发生，而且威力可能更上一层楼。科学研究指出，全球暖化使大气携带的水汽量增加，导致未来极端强降雨的几率和强度明显提升。2021年，中国河南省会郑州就在几天内降下相当于往年全年的雨量，地铁隧道被洪水灌满，乘客受困溺亡。同年，德国和比利时也经历了数百年一遇的大洪水，小镇整个被冲毁，死伤惨重。这些惨痛经历都显示出水灾的可怕威力。不仅如此，如果水元素的灾害爆发在海洋，那就可能出现海啸。大地震引发的海啸巨浪在历史上造成过无数伤亡，例如2004年印尼苏门答腊外海的印度洋大海啸，2011年日本东北外海的大海啸，都令人记忆犹新。普莱虽没有明说海啸一定会在2026年发生，但他提及水灾可能异常严重，让人不得不联想到这种最可怕的水之灾。无论是河川泛滥还是风暴潮侵袭，在灾难面前，住在低洼地区、沿江沿海的人们都务必提高警觉，提前做好防洪、防台的准备工作。接下来，航空安全则是普莱师傅特别强调的另一个隐忧。他直言，在2026年与飞机相关的事件可能会吓到大家，因此他严肃呼吁各大航空公司千万不能掉以轻心，务必要全面加强飞机的检修与维护。大家不妨想一想，飞行器事故一旦发生，往往就是震惊世界的重大新闻。飞机失事通常意味着大量人命在瞬间消逝，也常伴随极为骇人的场面，谁都不愿见到的悲剧。但既然有这样的预警，
我们就不得不慎重。回顾过去几十年，确实发生过许多震撼世界的空难事件。2014年，马来西亚航空 MH370 班机离奇从雷达上消失，至今下落成谜。2015年，德国之翼9525号班机的副机长锁上驾驶舱，蓄意将飞机撞向阿尔卑斯山，机上144名乘客和机组员无一生还。2022年，中国东方航空 MU5735 航班在巡航时突然俯冲坠毁于广西山谷，机上132人全部遇难，其惊人的垂直坠落画面甚至被监控录了下来。每一次空难都让全球为之悲痛，也提醒人类航空安全马虎不得。正因如此，当普莱警告飞安事故在新一年可能增多且更严重时，人们不由自主地感到背脊发凉。航空产业尽管拥有严格的安全标准，但我们作为旅客在搭乘飞机时，多留意安全指示，选择信誉良好的航空公司，并不是过度紧张，而是对自己负责的表现。说到这里，您可能会问，普莱师傅有没有更明确地指出哪些地方会发生上述的灾难，尤其那些水火无情的极端情况，难道遍布全球吗？其实，普莱并没有对所有灾难的地点逐一详述，但他额外提供了一组神秘线索，点出了2026年上半年期间不建议前往的几个地区。起初，他在泰国节目中只透露了 HJT 3个英文字母作为3处高风险地点的代号，引发了网络上的集体猜谜热潮。许多网友一看到 HJT 3个字母，第一反应联想的是亚洲的3大旅游热点， H 可能是香港 Hong Kong， J 是日本 Japan， T 则是台湾 Taiwan。 毕竟这3个地方航班密集，观光客众多，又刚好对应普莱提醒的航空与旅游风险。然而也有人提出不同看法，比如认为 H 未必指香港，而是夏威夷 Hawaii 那样的度假胜地，或者位于大西洋的海地 Haiti。 J 除了日本，也可能指中东的约旦 Jordan 或印尼首都雅加达 Jakarta。 除了台湾，还有人猜是泰国本身或者土耳其 Turkey 等等。由于提示过于简略模糊，众说纷纭，一时间大家各自解读，整个网络都像在玩一场解码大赛。就在猜测满天飞的时候，普莱师傅不久后在另一场访谈中亲自澄清并更新了预言线索。他透露，之前提到的 H 其实主要属于去年至2025年需要注意的地方，到了2026年 H 已经不在高风险范围内，所以真正需要警惕的变成了以 JIPT 4个英文字母开头的4个国家。这4个字母合在一起被不少媒体称为 JIPT4 国。先前那个神秘的 H 之所以被去掉，据普莱解释，是因为 H 所代表的地区问题主要出现在去年，2026年已不在此列，或许指的是去年某个以 H 为代号的地方已经历劫难，比如有人猜测是夏威夷去年遭遇的特大山火等。总之，今年需要警惕的只剩下新的4个字母。那么哪4国的英文名称首字母对应 JIPT 呢？普莱师傅虽然没有直白说出国名，但他在访谈中还是提供了一些耐人寻味的暗示，我们不妨逐一来拆解。首先，这国是他特别点名需要最小心的国家。普莱形容这个 J 开头的国家在2026年面临的灾难级别将格外严重，甚至可能出现足以导致高楼倒塌的超巨大地震。当主持人追问该国是否还会引发海啸时，普莱师傅表示也许会有警报，但重点不在海啸本身，而是地震带来的毁灭性破坏。这听得人背脊发凉，能让高楼群倒塌的超大地震恐怕规模要达到8级甚至更高，那将是100年一遇的强震。全世界以字母 J 开头的国家并不算多，而符合高楼、巨震这些关键词的更是呼之欲出。大多数人立即联想到的正是位处环太平洋地震带的日本 Japan。 日本素有地震国之称，历史上遭遇过多次毁灭性的强震，东京和大阪等大都市楼宇林立，一旦发生超大规模地震，后果不堪设想。事实上，地质学家早就警告过，日本某些地区，例如东京首都圈附近，
或者西南沿海的南海海槽地区存在发生首都直下型地震或南海海沟大地震的可能性，规模可能高达8级以上，并且有很大几率伴随巨大海啸。这与普莱师傅对这国预言的描述可谓不谋而合。如果这国就是指日本，那么2026年到该国旅行或长时间逗留就要格外当心了。普莱师傅甚至建议，如非必要，2026年最好避免在这一年前往这国，以免碰上他预感中的那场世纪大震。试想，如果有那么一天，在繁忙的东京街头，人们正结束一天的工作，行色匆匆地往车站赶去时，大地突然开始剧烈震动，高楼大厦的玻璃幕墙砰然破裂，如利刃般从天而降，柏油路面出现一条长达数百公尺的裂缝，汽车陷落其中，电力瞬间中断，整个城市陷入一片黑暗与混乱，人们惊慌失措地四处逃生，耳边是建筑物坍塌的巨响和此起彼伏的尖叫。震动稍稍平息后，满目疮痍的街道上处处可见倾倒的电线杆与瓦砾，零星窜出的火苗引发了大火，在夜色中将天空映成不祥的红色。而此时此刻，海啸警报声又刺破长空，沿海地区的人们正争分夺秒地向高处撤离。这样末日般的场景，正是日本等高度都市化地区在超巨大地震中可能面临的情景。这也是为什么普莱师傅苦口婆心劝告大家要提防这国灾难的原因。接着来看哀国和 P 国，这两个国家的名字虽然普莱师傅没有明确揭晓，但他同样以字母提示，并且指出哀国与 P 国在2026年都有可能受到天然灾害的影响。这些灾害可能包括前面提到的地震、火山或水患等。以字母 I 开头的国家中具备这些风险又为亚洲旅游热门地的，首先让人想到印尼 Indonesia。 印尼坐落在全球火山地震活动最频繁的火环带上，国境内有无数座活火山，历史上也发生过毁灭性的火山喷发和强烈地震。1883年克拉卡托亚火山的大爆发引发海啸，吞没了沿岸城镇。2004年印尼苏门答腊外海发生规模 9.1 的强震，引发印度洋大海啸，导致印尼及多国超过20万人丧生。可以说，印尼是全世界自然灾害风险最高的国家之一。如果普莱所指的哀国就是印尼，那么打算去巴厘岛等地观光的人可得多留意当地火山和地震的预警资讯了。除此之外，I 开头的另一个人口大国印度 India 也不能排除。印度近年极端天气频发，热浪、暴雨轮番上阵，再加上地处板块碰撞带，北部高山地区存在大地震隐患。2001年印度古吉拉特邦曾发生过规模 7.7 的强震，死亡人数接近2万人。因此哀国或许也可能是指印度。如果是这样，印度的水灾与地震风险同样值得关注。至于 P 国，直觉联想最强的是菲律宾 Philippines 或巴基斯坦 Pakistan。 菲律宾与印尼类似，同样位于环太平洋地震带上，也常年遭受超强台风侵袭，可以说水灾、风灾、震灾样样不少。1990年菲律宾吕宋岛发生规模 7.8 的大地震，造成1000人丧生。1991年皮纳图博火山爆发，更对全球气候产生了影响。所以如果 P 国指的是菲律宾，那么可能预示着今年菲律宾要特别提防超级台风或大地震海啸的来袭。而巴基斯坦近年则深受气候暖化影响，2022年发生的特大洪水一度淹没国土1/3，酿成上千人死亡，数百万人受灾。巴基斯坦也处在高山活跃断层带上，2005年的克什米尔大地震夺去了约8万条生命。如果 P 国是巴基斯坦，那么当地无论水灾或震灾都不可掉以轻心。无论是菲律宾还是巴基斯坦，亦或其他以 P 开头的国家，例如秘鲁，位处安第斯山脉的火山地震带，都需要注意可能的天灾威胁。普莱师傅之所以没有明指国名，也是担心引起恐慌和过度对号入座。但我们可以从中感受到一个共通点，哀国和 P 国所代表的很可能都是自然灾害风险在今年特别高的地区。最后是 T 国。根据普莱师傅在受访时给出的线索， T 国是一个小岛，而且位于亚洲。
主持人当场追问是否在亚洲，翻译人员也明确点头确认，暗示这个 T 开头的地点就是亚洲的小岛国。听到这里，许多人脑中已浮现某个热门的旅游目的地。没错，台湾。台湾很符合这些条件。台湾是一个位于东亚的海岛国家，幅员不大，却风景秀丽，美食丰富，是亚洲游客喜爱的旅行地之一。普莱师傅提到 T 国在2026年有可能出现规模6级以上的强烈地震。台湾处在菲律宾海板块与欧亚板块碰撞的隐没带，本就是地震频繁的区域。历史上，台湾曾多次遭受6级乃至7级以上的大地震，包括1999年造成2000多人罹难的921大地震。因此，如果 T 国指的就是台湾，这项预警绝非无的放矢。台湾每年都记录上千次有感地震，仅最近几年就屡屡出现强震。2018年花莲发生规模6.4地震，导致大楼倒塌，造成重大伤亡。2022年台东和花莲在9月接连发生规模6.8与6.4的地震，震垮了桥梁和建筑，可见台湾确实有强震隐忧。如果普莱所言成真，台湾民众势必得提高警觉，加强防灾措施，而计划赴台旅游的朋友也应该留意当地的地震预警资讯，并熟悉紧急状况下的避难路线。尽管普莱师傅没有在节目中公开 T 国的真正国名，但从他的暗示看来，台湾的可能性最高。综合来说，普莱师傅所示警的 JIPT 4国很可能对应着日本、印尼或印度、菲律宾或巴基斯坦以及台湾这4个高风险地区。他提醒大家，在2026年上半年最好不要前往这些地方旅行，或者至少要格外留意安全。他特别指出，5月、6月和7月是全年中最麻烦的3个月份，届时大大小小的灾难或意外最容易发生。如果可以选择，最好避免在这3个高风险月份安排大型旅行计划，尤其是尽量避开去往他点名的 JIPT 4国。这3个月正值北半球的夏季，也是气候和地壳活动最活跃、不稳定的时节，特别是6、7月期间，西太平洋台风和北美大西洋飓风都开始活跃。如果再遇上地震或战争等因素，灾难风险更是倍增。相反，蒂普莱师傅也提出3月和12月是2026年相对平稳、适合出游的2个月份。无论是做重大决定还是安排旅行，这2月里整体运势较好，事情比较顺利和平稳。他说这2个月份适合结婚、开业、搬迁等大事。如果计划出国旅游，也可以优先考虑在这段时间出发。当然，这些时间上的吉凶只是提供参考，现实状况还是要看各地实际情况，但有备无患总不是坏事。许多防灾专家建议，每个家庭都应准备一个紧急避难包，内含至少3天份的饮用水与不易腐坏的食物、简易急救药品、手电筒与收音机及备用电池、哨子、瑞士刀等多功能工具、保暖衣物、重要证件及少量现金等等。在危急时刻，这些物资能保障一家人在断水断电、外援未至的情况下生存几天。平时也要和家人一起制定并熟悉逃生路线，约定紧急联络方式，定期演练避难。在防灾意识方面，日本就是值得借鉴的案例。每年9月1日是当地的防灾日，全国上下会举行地震及火灾的避难演习。学校和社区从小就培养居民面对灾难时的自救与互助能力。所谓不怕1万，只怕万一，只有平时多做准备，我们才能在灾难来临时减少恐惧和伤害。除了水和火这2大类灾难，普莱师傅还提出了一个令所有人意想不到的警告重点。他认为2026年最可怕的威胁其实不是战争，而是一场瘟疫。是的，你没听错，在经历了2020年开始的新冠全球大流行之后，如今再次有人预言新的瘟疫可能出现，怎能不让人心头一紧？普莱师傅描述，这将会是一种人类前所未见的全新病毒，它结合了古老病毒的特性和人为实验的成分，传染力极强，而且源头并非天然，而是来自人为。这段话一出口，可谓石破天惊，暗示着未来若出现新的致命瘟疫，极可能是人类自己制造出来的。放眼当今世界，
许多实验室都在研究各类病原体，初衷虽是为防疫或医疗，但也存在某些风险。人们不禁联想，会不会是某个实验室的高度致病病毒意外泄露，又或者是极端组织释放的生物武器，亦或是远古冰层溶解后沉睡的古老病毒被现代科技改造复活。无论哪种情境，都令人不寒而栗。一种全新的结合古老瘟疫 DNA 与人工改造特性的病毒，传染性极强，对现有医疗体系来说可能完全无解。这种灾难若发生，其影响和破坏甚至将凌驾战争之上，因为瘟疫无形无影，对全球社会和经济的冲击将难以估计。许多网友听到这里，纷纷表示想起了先前几年的疫情阴影，一时间议论纷纷。不过也有人持怀疑态度，认为这样的说法没有具体证据，不需要过度恐慌。事实上，全球公共卫生领域早已提出 Disease X 的概念，意指人类未来可能面临的未知新传染病。各国也在积极未雨绸缪。我们从历史上看到，大规模瘟疫往往比战争更可怕。1918年爆发的西班牙流感就在短短2年间夺走数千万人命，远超第一次世界大战的战死人数。因此，对于任何瘟疫预警，宁可信其有，不可掉以轻心。同时，近年来关于新冠病毒起源的争议，也让许多人开始正视实验室安全的重要性。虽然新冠是否源自意外泄漏尚无定论，但科学家确实曾在实验中创造出高致死性的病毒株，引发全球讨论。这提醒我们，在享受生物科技进步的同时，也必须时刻注意防止潘多拉盒子被打开。试着描绘这样一种新瘟疫来袭的场景：某年夏天，偏远地区陆续出现几名患者，身上布满奇怪的脓疮并高烧不退。当地医生从未见过这样的症状，常规抗生素和抗病毒药物全无效果。很快，患者器官衰竭离世，而医护人员中也开始有人相继倒下。病毒显然已透过无形的飞沫传播开来。起初或许没有引起国际注意，但短短几周内，世界各地陆续出现了类似病例，形成多个传播中心。科学家们飞速分析病原体，震惊地发现，这种病毒带有远古病毒的片段，却对现代药物具备耐受性，明显经过某种实验室基因改造。随着感染人数指数级攀升，各国医疗体系迅速不堪重负，人们再度陷入对疫情的恐惧和封锁生活之中。一场没有硝烟的灾难将全球笼罩在阴影之下，这绝非危言耸听，而是人类真实可能面对的最坏情况写照。也正因如此，我们才更应该保持警惕，加强监测，确保这样的噩梦永远不要成真。额外值得一提的是，在国际上其他的预言消息中，也有不少将目光投向2026年。例如19岁的印度青年阿南德 Abhiga Anand 以印度占星术预言2026年将是人类文明的大转折之年，可能发生环太平洋板块巨震、极端气候灾难并发，甚至出现人工智慧反噬人类的危机。又比如已故保加利亚预言家盲眼龙婆巴巴万加也被其追随者指出，他曾将2026年形容为充满不安的转折年，警告可能爆发牵涉多个大国的大规模冲突，甚至预言人类有望在这年与外星文明发生首次接触。虽然这些来自不同人士的预言五花八门，未必都有依据，但其中反复提及的主题天灾、人祸、科技风险，恰与我们讨论的普莱师傅的警示不谋而合，也折射出许多人对未来一年的隐忧。当然，对于任何预言，我们也要保持一份理性的怀疑。有批评者指出，许多预言的语句其实相当模糊，往往要等事件发生后才能对上号，而那些没发生的预言则容易被人选择性忽略。因此，面对普莱师傅的警告，我们可以将其作为参考与提醒，但不必过度迷信。毕竟决定未来走向的，终究还是我们人类自身的行动与选择。在结尾，我想说，2026年对全人类来说，或许将是充满挑战的一年。无论泰国女神算普莱师傅的这些预言最终是否发生，我们都可以从中得到一些启示，那就是要敬畏自然，珍惜生命，保持警惕，并善待彼此。事实上，
一些看似可怕的灾难预言最终并未成真，就是因为人类及早采取了行动。举例来说，1999年时，全球一度忧心千禧年电脑 Y2K 问题会在2000年元旦引发重大事故，但各国工程师提前排除隐患，结果千禧年之交平安无事。这正证明了，只要未雨绸缪，积极应对，我们完全可以化解那些潜在的危机。因此，我们不妨抱持希望，期待所有这些惊人的预言最终都只是一场梦而已。而2026年能够有惊无险地度过，并没有出现那些最糟糕的局面。愿大家在新的一年都能平安顺遂，度过一个安全祥和的活马年。今天全世界各地的神秘预言纷纷出炉，不约而同指向一件事：2026年恐怕将是动荡不安的一年。从东方到西方，无论是泰国的灵媒、印度的占星师，还是美国的通灵者，都发出了惊人的警告。未来几个月内，是否真的会有战争爆发？一场前所未见的瘟疫是否正在逼近？甚至连去年离奇身亡的明星于朦胧，似乎都透过灵界带来了某种天机。今天我们就来深入探讨这些预言背后的故事，看看2026年究竟隐藏着什么样的危机与转机。首先要讲的是泰国最近声名大噪的预言家普莱师傅。这位被称为泰国第一神婆的灵媒，在当地可是备受瞩目。为什么大家这么相信他？因为普莱的几次预言精准应验，让人不得不佩服他的天线之灵敏。地震先见，2025年，他成功预言了邻国缅甸将发生强震。果然，当年3月，缅甸边境发生7级左右的大地震，与他事前的警示不谋而合。高楼倒塌，同样在去年，他曾描述过一个曼谷摩天大楼倒塌的画面。不久后，曼谷某高层建筑发生结构事故，场景与他预见的惊人吻合，洪水成真。更神的是，早在2025年初，普莱就提醒泰国人注意，年底时泰国将有一场特大水灾，地点在一个名字以泰文字母 S 开头的府。许多人当时半信半疑，结果2025年11月下旬，泰国南部真的遭遇300年一遇的大洪水，重灾区正是宋卡府 Songkhla， 泰文 S 开头。而当时新闻画面中的灾情与普莱先前描述的情境高度重合。因为有这几桩战绩打底，当普莱最近在节目受访时语气凝重地表示2026年恐怕会比2025年更凶险时，所有人都竖起了耳朵。他到底说了些什么惊人的预言呢？首先，普莱警告，今年可能会出现极端情况，也就是火灾、水灾与战争尽可能同时发生。火灾和水灾指的是剧烈的天灾，比如严重的火灾、洪水，而战争二字更是让人倒吸一口凉气。如果这3种灾难一起出现在同一时间，那将是多么混乱可怕的局面。接着，他特别提醒航空安全问题。普莱指出，2026年与飞机相关的事件都会非常惊人，恐怕会发生严重的航空意外。因此，他郑重呼吁各大航空公司务必要做好飞机的维护与安全检查。这番话令许多经常搭机出差或旅游的人心中忐忑，难道今年会有重大空难发生吗？当节目主持人追问他，今年会不会有令人震惊的新闻事件，只见普莱脸色凝重，低沉地回应了一个词：是的。现场空气仿佛瞬间凝结。他随即补充说，他无法确知那惊人事件会发生在何处，只是真心希望它不要发生，还说了一句，希望这只是我的一场梦。短短一句话，透露出他对自己所见画面的恐惧与不安。然而，让人脊背发凉的是，普莱话锋一转，提到了比战争更可怕的东西。他强调，2026年最可怕的并不是战争本身，而是一种从未见过的新东西。什么新东西能比战争还可怕？普莱随即揭晓了答案，一场前所未见的新疾病。是的，在普莱看来，今年可能出现一种全新的传染病。他形容这种病结合了古老病毒的特性和人为实验室改造的成分，具有极强的传染力和危险性。更令人不寒而栗的是，普莱明确指出，这场疾病的源头并非来自大自然，而是人为。
换句话说，可能是某种人工制造或释放的病毒。听到这里，许多人马上联想到过去几年的新冠疫情，但普莱暗示这将是比新冠更可怕的未知病毒。他甚至用了从未见过的新东西这样的词汇，可见此疫病的怪异与凶险程度将超出我们的经验。面对接连抛出的沉重预言，普莱也给出了一些忠告。他提醒大家不要坐以待毙，提前做好基本的准备绝非坏事，比如准备急难救助包，储存粮食和饮用水，以备不时之需。他解释说，他并不是要引起民众恐慌，而是希望大家提早防范。这位泰国神婆强调，他自己不是算命师，也不是占星师，他只是个负责翻译讯息的人，将灵界的提醒如实传达给世人。在泰国的传统文化中，有这么一种观念，当不祥之事被提前说出，引起公众警觉后，透过人为的防范与避险，事情未必会按照原本的预言发生。普莱正是抱持着这样的信念，把他从灵界接收到的警示公开，希望人们警醒，从而减轻灾难的冲击。那么，普莱提到的那些令人心惊的预言线索，能不能找出更具体的含义呢？他在受访时还抛出一个谜题，他警告今年上半年千万不要去3个地区旅游，并只给出了3个神秘线索字母 H、J、T， 不说地名，仅给代号，这可是吊足了大家的胃口。节目一播出，网友们立刻展开了各种猜测。H 代表哪里？有人猜可能是香港 Hong Kong， 也有人联想到夏威夷 Hawaii， 两地名称英文都以 H 开头，而且都是热门旅游地。J 代表哪里？大多数人认为应该是日本 Japan， 因为日文国名 Japan 的首字母是 J。 也有人提出可能是印尼雅加达 Jakarta 的 J。 不过日本作为亚洲最常被提及的 J 开头国家，呼声最高。 T 又是指哪里？许多人都认为 T 国很可能就是台湾 Taiwan， 毕竟在华语圈的网络讨论中，经常用 C 国代表大陆， T 国暗指台湾，以避免某些敏感词。普莱的预言面向泰国及全球华人听众，他不便明讲台湾，但用 T 来点出，很可能就是要提醒台湾。这3个地点的猜测如果正确，那就非常耐人寻味了。香港、日本、台湾全部都是东亚地区的重要地名，而普莱不建议上半年去这些地方旅游，是否意味着这些地方在上半年极可能出现危险？他没有明说，但结合他之前提到的战争、航空意外等预言，不禁让人联想，会不会正是在亚洲这一带有潜在的军事冲突或灾难风险？尤其台湾是否真的可能在近期卷入战争？其实不只是普莱，放眼全球，近期各路知名预言家都释出了对2026年的警告，而且许多内容出奇的相似，仿佛世界各地不同背景的人都看到了类似的未来图景，这难免让人心惊。难道真有大事将至？连预言者们也不约而同地感应到了。先来看看欧洲的传奇预言家盲眼龙婆巴巴万加。这位已故的保加利亚女性预言家虽然在1996年离世，但她过去留下的预言中已有许多惊人命中，包括苏联解体、911事件等，因此在国际上赫赫有名。如今每当进入新年份，她的预言总会被拿出来对照，而针对2026年，龙婆的预言内容也再次浮上台面。天灾方面，巴巴万加预见2026年会发生多起毁灭性的自然灾害。他提到可能会有龙卷风、海啸或地震等极端天气事件，而且最可怕的是，这些灾难可能同时出现，甚至产生地震加火山爆发的连锁效应。这种毁灭性组合再加上其他极端气候影响，将对全球约 8% 的地区造成严重冲击。8% 听起来好像不多，但换算一下，地球陆地的 8% 相当于整个欧洲的面积，可见灾情范围之广。世界局势方面，龙婆预言2026年将迎来非常混乱的局面，其中最令人忧心的是，他提到第3次世界大战的可能。他预警一场涉及多个世界强权的大规模战争将于2026年爆发，战火可能蔓延至多个大陆，全球政治局势将因此严重不稳，紧张升高。换言之，他看到了世界大战级别的冲突隐患，具体地缘细节
有传言指出，巴巴万加曾说大陆将接管台湾，而俄罗斯与美国之间将出现直接对抗。这听起来是不是很耳熟？没错，这几乎就是台海冲突引发中美俄卷入的格局。如果中国大陆真的动手，武力犯台，台湾被接管，那美国势必要有所行动。俄罗斯作为中国的战略伙伴也可能掺和，一来一往，正是一幅大战爆发的场景。经济方面，龙婆还预言了新的全球经济危机。他提到2026年可能出现第3次全球性的金融危机，至少是一场重大经济衰退。这可能包括股市崩盘、恶性通货膨胀，甚至货币体系的瓦解。在战争阴影下，经济剧烈动荡并不奇怪。如果战争与经济危机双重爆发，那真是对人类承受力的巨大考验，意想不到的事件。此外，巴巴万加居然还提到人类将在2026年与外星智慧生命有首次接触。他相信2026年11月会有一艘巨大的太空船进入地球大气层，人类可能因此与未知文明取得联系。这预言听起来颇为科幻，不过也侧面反映出他眼中的2026简直是灾难与歧视并陈，连外星人都可能登场的多事之秋。龙婆的预言已经很惊悚，但巧合的是，其他预言家给出的讯息和他的某些预测不谋而合。比如法国的著名预言诗人诺查丹马斯，有研究他的学者指出，在对应2026年的诺查丹马斯诗篇中，也隐约描绘出七方势力刀兵相见的画面，世界将有多个阵营陷入残酷厮杀，其中甚至可能包括台湾所处的地缘。因此，有人解读诺查丹马斯的预言为台湾将被卷入一场致命战争多国角力。虽然这些解读带有主观成分，但和前面巴巴万加、普莱的说法竟有惊人的相似之处，都指向台海局势可能引爆国际战火。再看印度的预言，最近有印度神童之称的年轻占星师阿南德也发表了他对2026年的最新预测，引起广泛讨论。阿南德强调，2026年将迎来一个400年一遇的重要转折点。他在分析中点明了4个高风险国家：中国、菲律宾、北韩和日本。这几个国家在2026年特别需要注意动荡风险。值得注意的是，这4国之中，中国、日本都与台海局势密切相关，菲律宾位处南海，北韩在东北亚，也都牵动区域安全。此外，阿南德提醒2026年有3个关键时段，4月、7月和11月可能是局势特别动荡的阶段。阿南德的预言等于给出了时间坐标：上半年末4月，下半年中7月，下半年末11月。这与普莱的提醒和其他预言家的暗示隐隐形成某种呼应。普莱说上半年要小心，阿南德特别提到4月，而稍后我们将谈到的美国预言则甚至瞄准了一个更精确的时间点。总之，在这些不同文化的预言中，2026年都被描绘成一个暗潮汹涌、危机四伏的年份。无论是天灾还是人祸，大家都在敲响警钟。聊完了东半球的预言，我们再把目光转向西方。美国这边也有一位颇具话题性的通灵预言者，他的预见更直接涉及战争与瘟疫的细节。我们说的是美国弗吉尼亚州的退休警官马蒂·布里登 Marty Breeden。 马蒂的故事很传奇，他原本是一名普通警官，据称在一次濒死经历 NDE 之后，突然开启了某种异于常人的感知能力，开始接收到未来图景。虽然很多人对此将信将疑，但马蒂过去分享的一些意象有相当程度的应验，因此他在预言圈小有名气。而这一次，马蒂所看到的未来画面更加具体惊人。他声称自己清楚地看到了瘟疫爆发的时间点，也就是说，他不仅感知到会有大规模疫情，甚至知道大概会在何时降临。这点和普莱的预言形成有趣对比。普莱知道会有 X 疾病来袭，但没透露时间，而马蒂似乎把时间给补上了。马蒂到底预见了什么时间呢？根据一些转述，他提到2026年将出现一个最危险的月份。虽然他在公开场合没有明讲是哪一月，但不少分析者推测，很可能就是今年春季某个时候。有人猜测是3月或4月左右。
因为那往往是流感等疫情最容易蔓延变异的时节。而巧的是，这也落在前面阿南德提示的4月关键时段附近。如果真是如此，那么今年春天我们可能特别需要提防重大疫病的爆发。当然，马蒂的预言还不止如此，他过去在社交媒体上也曾提及一些战争与冲突的意象。有消息指出，马蒂曾暗示美国本土未来可能遭遇战争威胁，甚至本土攻击，而且全球局势会在短时间内迅速恶化。这些话没有得到官方证实，但在预言爱好者圈子里流传，引起不少讨论。如果把普莱、巴巴万加、阿南德、马蒂这几位东西方预言家的讯息拼合起来，我们会发现一个可怕的图景。2026年前半段，世界面临着台海战端一触即发，瘟疫同步酝酿爆发的险境。战争与瘟疫这两大灾厄若同时降临，人类社会将承受前所未有的压力和混乱。而现在就有迹象显示，这一切并非空穴来风。最直接的迹象就来自目前的中国大陆。进入今年冬季以来，中国多地的流感疫情突然大幅升温，医院里人满为患。根据中共疾控中心自己公布的数据，今年的流感季是近4年来最严重的一次，感染率激增，而且许多患者症状来势汹汹，高烧不退，让人隐约觉得不同寻常。然而，更诡异的现象出现在去年11月底开始的夜空中。有报道指出，从11月下旬起，中国大陆足足有10多个省份的居民发现深夜时分天空中有大量无人机飞行。这些无人机通常在半夜3更出没，没有亮明标识，在城市上空反复盘旋，对着居民区喷洒某种无法确定的液体。这些场景被许多惊疑不安的民众用手机拍了下来，上传到网络上，引发轩然大波。试想，黑夜里，一架架无人机在头顶低空飞过，发出嗡嗡声音，然后洒下一阵阵雾状液滴，这是何等令人毛骨悚然的光景。官方没有对此做任何公告说明，因此民间流传着各种猜测。有人说，这可能是地方政府在偷偷进行防疫消毒作业，因为当时流感在各地爆发，他们或许用无人机空中喷洒消毒水或者杀菌剂，希望深夜作业不影响白天秩序。但也有人提出质疑，如果是正当的防疫消毒，为何不提前通知市民？而且中国从未大规模用无人机半夜全程消毒过，这种做法前所未闻。更让人不安的是，许多经历过无人机消毒的居民反映，在无人机喷洒之后，空气中残留一种奇怪的烧焦味，随后不少人出现了头痛、发烧、恶心等身体不适症状，而且这些症状持续了10多天，仍未痊愈，比一般流感还缠人。这些反常情况让大家不得不怀疑，那些深夜无人机到底在撒什么？真的是无害的消毒药剂吗？怎么闻起来焦臭刺鼻，还让人久久生病？谣言很快四起，有网友胆战心惊地猜测，该不会是有人在偷偷投毒吧？甚至有激烈的说法认为，这会不会是某种生化武器试验，或者预先投放病毒的行动？因为无人机涉及面广，不可能是个别恶作剧，一定有统一部署。而官方对民间的种种提问与恐慌保持沉默，既不承认也不否认，这反而加深了人们心中的恐惧和猜疑。事情传得沸沸扬扬之际，连灵异圈的人士也坐不住了。去年12月11日，一位活跃的台湾灵性博主，网名昵称仙女星系的絮语，干脆动用通灵手段来探查此事的真相。他在自己的节目中冥想连结了大天使拉斐尔。在西方传统中，拉斐尔是掌管疗愈的高阶天使，如果涉及疾病瘟疫，他或许最有发言权。这位博主请教拉斐尔，那些深夜无人机喷洒不明液体到底是在做什么？根据这位博主之后的转述，大天使拉斐尔给出了相当直接而惊人的回答，本质上这就是一场可怕的生化攻击。拉斐尔表示，在那些无人机喷洒的液体中含有经过人为改造的病毒成分，不是天然产物，其目的就是提高病毒的致病性与感染力，让更多的人容易生病且更难痊愈。也就是说，有人在散播让人久病不愈的东西，而这种恶意行为显然违背天道，难怪会惊动神界来揭露。拉斐尔还进一步指出，当前整个地球正处于一个极其关键的转折期，
特别是从2025年到2027年这3年。而最近发生的这些骇人事件，如深夜无人机、生化疑云，都和中国在此刻所面临的命运转折高度相关。言下之意，中国正在经历一场重大的变局，而瘟疫可能正是这场变局中的一环。天使的这番揭露令人背脊发凉，若其所言属实，那意味着最近中国的怪异疫情并非自然爆发，而是人为刻意策划。有人也许会问，谁会疯到在自己国土上释放病毒，害自己人民？但历史上苦肉计并非没有先例。有阴谋论者认为，或许是某些势力为了转移国内矛盾或创造非常状态，不惜引爆一场疫情来达成政治目的。这种推测听起来骇人听闻，却并非全无根据。至少拉斐尔的灵讯和普莱的预言都划出了同样的重点，一种人为的致命疾病正在酝酿。如此看来，普莱口中的那个从未见过的新东西，很可能就是这场人造瘟疫。而他强调2026年最可怕的不是战争，而是瘟疫。或许正是因为战争的导火索之一其实就是瘟疫。想象一下，如果在社会陷入瘟疫肆虐的混乱时，中共当局会作何反应？历史告诉我们，集权政府往往会选择对外挑起冲突，以转嫁危机。所以一旦国内问题压不住，台海局势反而更危险。对内用瘟疫控制人民，对外用战争激发民族主义，可能就是某些人的生存策略。现在我们把目光再度投向台海局势本身，毕竟我们的影片标题就直指这一点。3个月内 C 国 T 国开战。前面综合各种预言已经看到，台湾确实被多方点名为可能发生大事的地区。那么究竟有多大的概率在短期内爆发两岸军事冲突？在这方面，来自英国的预言家克雷格·汉密尔顿·帕克给出了一个极具戏剧性的剧本。帕克是当今欧美颇受瞩目的预言家之一，他曾成功预言川普当选、英国脱欧，甚至俄乌战争等，因此拥有不少粉丝。帕克在去年底，西元2025年12月30日发布了一支影片，专门预言2026年的世界走向。他开门见山地将2026称为清算之年，并且特别提到一个重要时间节点2月。帕克说2026年2月左右将是世界局势的转折点，恰巧2月17日是农历新年，届时生肖将从兔转马，进入中国传统所称的火马年。火马年在东方被视为多灾多难的年份，60年一轮回。而上一次火马年是1966年，那年中国爆发了10年浩劫的文化大革命。如今60年过去，一个甲子轮回，帕克暗示2026年火马年天下大乱，大灾大难恐将重演。具体到台海，帕克预言在台湾海峡可能会出现一起飞机或潜水艇相撞的事件，从而引发战争。这个细节非常生动，一下就让人脑补出紧张画面。也许是一架飞机在台海上空遭到击落，或是一艘潜艇在台海水域发生冲突，这将成为战争的导火索。帕克进一步说，日本也会被卷入这场冲突，这点与普莱提示的这国有难不谋而合。这国及日本很可能因同盟关系或地缘因素而介入台海战事。如果台海真的开打，帕克对后续走向的预见更加石破天惊。中国将在这场战争中遭受重创，经济崩溃。他甚至预言，中共最高领导人将因此下台，随后整个中国会分裂成许多小国，最终这些地区会像欧盟那样组成一个联盟式的新国家，实行民主制度，边界开放，人们可以自由交流贸易。一言以蔽之，帕克看到了中共政权在战争中垮台，中国政局翻天覆地的景象。这番预言可谓惊世骇俗。然而有意思的是，他和之前88万家的说法竟有某种互补印证的味道。88万家说大陆接管台湾，世界大战，全球经济衰退。帕克说中国因战争崩溃，政权更替，社会重组。两人角度不同，时间线稍有出入，但都指向台海冲突引爆东亚乃至全球大乱局，以及中国自身在劫难逃。而经济层面，帕克预言中国经济崩盘，中共垮台；88万家则预言全球金融危机，
不约而同地把2026形容成旧秩序崩解之年。如果真如他们所言，那将是我们这一代人从未见过的大巨变。要知道，中国是当今世界第2大经济体，13亿人口，一旦政局巨变，其影响之深远难以想象。这也让人想到一句中国俗语：不是不报，时候未到。或许多年的因果，诸多隐伏的矛盾，都可能在2026年这个清算之年集中爆发出来。谈到这里，许多人可能心情沉重，甚至有些绝望了。难道未来只剩战争、瘟疫、崩溃与混乱吗？其实，预言中的未来并非全然漆黑一片，有些预言家同样看到了一线光明。就拿帕克本人来说，他的特色之一就是预言灾难，但也预言希望。他在描绘完那些战争与动荡后，特别强调劫难并不可怕，因为大灾之后必有大福。他相信人类将从苦难中觉醒，在巨变后迎来新的繁荣与和平契机。帕克并非唯一持这种观点的人。印度的纳迪叶解读师们，帕克提到他曾去请教的印度预言家，同样一面预见灾祸，一面为世人祈祷，希望透过人类的努力改变未来走向。泰国的普莱也是以提前预警来减轻灾难发生的可能性。这些预言背后其实隐含着一个共同信念：预言的目的不是让人坐以待毙，而是唤醒人们主动去改变命运。在讨论如何清算旧秩序、揭穿谎言这方面，有一件发生在2025年中国的离奇事件不得不提，那就是于朦胧坠楼案。这起事件既是娱乐圈的谜团，也是坊间公认的黑幕案件。令人意外的是，它也隐隐和预言界产生了联系，甚至被形容为于朦胧从灵界带来的天机。这到底怎么回事呢？先简述事件。于朦胧是一位中国大陆人气男演员、歌手，生于1988年，出道以来形象阳光，事业顺利。岂料2025年9月11日凌晨，于北京出席一场私人聚会后，于朦胧被发现从所住公寓5楼坠落身亡，年仅37岁。消息一出，举国震惊。当天傍晚，他的工作室发布公告证实死讯，并恳请外界给予家人空间。官方对此事的结论是酒后失足意外坠楼。警方声称，经现场调查和尸检，初步排除他杀嫌疑。然而，这种草草定性的处理，非但没平息外界质疑，反而引发更多猜测与不满。一时间，网络上众说纷纭，许多人觉得事情没有那么简单。为何大众不相信这是单纯意外？因为疑点实在太多了。根据坊间流出的零星消息，于朦胧坠亡案牵扯出复杂的人脉与黑幕、神秘饭局与失联。传闻于朦胧在出事前几天被某大人物邀请参加了一个饭局，有人说那是个圈内权贵的私人派对。之后的几天，他疑似与外界失联，有传言称他在那几天遭到限制人身自由。USB 机密，网上疯传一种说法，于朦胧手上掌握了一个 USB 随身碟，里面藏有某些高层人士的惊天罪证，例如涉及洗黑钱的机密资料，他因此成为被灭口的目标。这传闻无从证实，但广为流传，暴力与他杀嫌疑。更惊悚的爆料称，于朦胧在死亡前曾遭受长达数日的软禁拷打，期间受到非人虐待。等到人不行了，对方布局制造出醉酒坠楼的假象。有匿名网友列出了所谓14大疑点，包括他的伤痕、手机遗失、现场监控缺失等等，指向这并非单纯意外。官方冷处理，警方虽迅速结案，但却未公开完整调查报告，对网上讨论也严加管控。不但相关话题被降热度，一些知情人发声后也很快晋升，让人更加怀疑是不是有高层指示压下此案。总之，于朦胧之死在中国成了一个禁忌又扑朔迷离的话题，很多普通人感到悲愤，一个年轻明星就这样不明不白走了。如果真有黑幕，难道就永远没人为他讨回公道吗？然而，正如那句话，天理昭昭，疏而不漏。不少人相信此案终有真相大白的一天。令人意想不到的是，对于朦胧案的真相，预言界也插手进来了。刚才提到的帕克在预言2026是清算之年时，有一条重点：
许多谎言将被揭穿，许多真相会曝光。有预言爱好者就联想到，会不会于朦胧案就是其中一桩要被揭穿的惊天谎言。不仅如此，前面我们说到印度最神秘的预言流派纳迪叶，恰好就有纳迪叶解读师声称，他们在古老的预言梵文叶片中看到了于朦胧事件的结局。据说纳迪叶的记载显示，在2026年3月至6月期间，朦胧案的真相将以某种另类方式浮出水面。所谓另类，或许指的不是透过官方调查，而是透过其他意想不到的渠道或爆料。如果这个预言成真，那真是峰回路转，正义昭彰。想象一下，也许会有关键证人突然现身，或是一份影像录音曝光于世，揭开幕后黑手的面目。总之，就是现在被压下去的真相，终究会在2026年上半年大白于天下。这无疑呼应了帕克的清算，主题过去的罪恶将被清算，隐藏的真相将受审判。更巧妙的是，许多人发现朦胧这2个字本意就是模糊不清，于朦胧案如今真相不明，正如它的名字一样朦胧。但如果照预言所说，几个月后真相大白，那岂不是朦胧模糊即将告别人间，尘埃落定？这也难怪有预言视频以只剩几个月，朦胧将告别地球，人间大劫倒数为题，暗喻朦胧之物散去的时刻，就是人间大灾结束倒计时的时刻。听起来令人毛骨悚然，却也给人一丝痛快，因为至少冤死者的在天之灵也许可以瞑目，而整个人类社会也将因清算黑暗而迎来新生契机。有人大胆猜测，或许于朦胧的在天之灵也在冥冥中协助这一切。毕竟假如真有灵界，他年轻冤屈的离世，灵魂必然不甘。也许正是他透过某种灵界渠道，把关键的天机讯息传递给了世人，比如通过纳迪叶，或者通过其他通灵者来揭露自己的死因和背后黑幕。这将是于朦胧留给世人的第一条来自灵界的天机，那就是再浓的迷雾也终将散去，真相与正义终将来临。当然，以上关于朦胧案的预言性解读，目前还只是种种推测，最终会如何，还需要时间去验证。我们唯有拭目以待，看看2026年上半年是否真有爆炸性的真相公诸于世。到这里，我们盘点了许多骇人听闻的预言，有关战争的，有关瘟疫的，有关经济崩溃的，甚至还有黑幕揭露与外星接触等等。难怪有人会感叹，2026年简直像末日小说般可怕。那么，对于普通人来说，我们该如何面对这些预言？是陷入恐慌，还是嗤之以鼻，一笑置之？首先需要强调的是，预言并非铁板钉钉的命运宣判。正如普莱等人所说，预言的意义在于让我们提前知道可能性，从而有机会改变未来。既然灵界好心送来了这些预警讯号，我们不妨将信将疑，留个心眼，但也不必惊慌失措，自乱阵脚。对于可能的灾难，我们可以做哪些务实的准备呢？居安思危，备而不用。就像普莱建议的，准备一些紧急物资总是好的，家中备一个紧急医药包、手电筒、收音机、瓶装水和干粮等，以防万一。这在任何灾害中都用得上，哪怕最后平安无事，这点准备也不算浪费。关注国际局势，如果台海局势持续紧张，旅行计划就要审慎评估，尤其避免去可能的热点地区。如果真的出现突发情势，保持冷静，遵从官方疏散指示，对谣言要有判断，不轻信煽动，照顾好自己和家人。瘟疫方面，除了物质准备，更要注意卫生习惯和身体健康，提高免疫力，多运动，备好常用药品。当流行病有苗头时，该戴口罩就戴口罩，该减少聚集就主动配合。经过新冠疫情的洗礼，我们对这些已不陌生。财务应对，面对可能的经济动荡，个人也可提早做好打算，例如避免过度负债，适当储蓄一些应急资金，不把鸡蛋放在一个篮子里等等，以免金融风暴来时手足无措。心态上也非常重要，既不可掉以轻心，也不必过度恐惧。历史上关于末日的预言层出不穷，但人类都挺过来了。许多时候，
正是因为人们提前警觉，采取了行动，才避免了最坏的情况发生。就拿冷战时期来说，不也是充满世界末日核战的预言吗？但最终大家保持克制，世界没有毁灭。我们可以将这些预言视为对未来的警示，而非绝对的宿命。回到2026年的图景，或许接下来的日子，新闻里会充斥越来越多紧张的消息，这边战机擦枪走火，那边疫情卷土重来。但我们要记得，越是乱世，越要保持理性与善良，不造谣，不信谣，不被仇恨煽动，在保护好自己的同时，也帮助周围需要帮助的人。因为最终能度过劫难的，往往是那些冷静、团结而有爱心的人类群体。让我们也怀抱一点希望，就像帕克说的，大灾之后有大福。或许2026年的种种劫难，正是人类觉醒和转变的契机。黑暗过后是黎明，否极泰来，这些道理自古皆然。如果我们能挺过这几年的风雨，也许等来的将是更清明的世界局势，也许战争的阴霾散去，国与国找到新的和平共处方式，也许瘟疫让我们研发出更先进的医疗科技，反而促进文明的进步。也许经历经济震荡后，人们会反思贪婪，建立起更健全公正的经济秩序。最后再回到预言本身，普莱用勇气告诉了我们坏消息，但也给出了避免之道。88万家描绘毁灭图景的同时，也看到了人类探索宇宙的新可能。帕克警示大乱将至，但相信真相与光明会战胜谎言与黑暗。马蒂点出了危险时刻，让我们可以提早做好准备。纳迪叶视线黑幕毕揭，让冤魂终得安息。也许预言并不是要我们恐惧未来，而是要我们正视当下存在的问题，从而齐心协力去改变轨迹。2026年注定是不平凡的一年，战争也好，瘟疫也罢，亦或政治经济的大地震，都可能在考验着我们人类的智慧与团结。但我们完全有理由相信，人定胜天，积极作为就能化解危机。请不要忘记，我们的祖先曾熬过比这更黑暗的年代，而每一次灾劫过后，人类最终都浴火重生，文明之光依旧灿烂。让我们怀着谨慎而勇敢的心，迎接这充满变局的2026年。或许预言中的灾难会来，但我们并非束手就擒的木偶，只要心存善念，保持理智，彼此扶持，我们就有机会改写那些可怕的预言，迎接属于人类的转机与新生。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希望每一位观看这影片的朋友都能平安度过未来的风风雨雨。让我们以行动和智慧去证明人类可以创造比预言更美好的结局。印度神童阿南德最近对外示警，特别点名东南亚地区，尤其是中国，预言2026年这个火马年将充满危机与变局。他甚至精准划出了3个关键危险时间点，强调请务必记下这几天。这究竟是耸人听闻的无稽之谈，还是有迹可循的未卜先知？让我们深入一探其中奥妙。首先，这位阿南德是何许人也？许多人称他为现代版的预言神童，就像当代的少年版诺查丹马斯。阿南德出生于印度，自幼研习古老的吠陀占星学，年纪轻轻就能引经据典，侃侃而谈天象对人间的影响。据说他4岁开始研习星象，10多岁时便以一系列惊人的预测声名大噪。例如在2019年底，他曾警告说将有一场全球瘟疫在2020年蔓延，结果果然爆发了新冠疫情。又比如2023年10月，他提到可能出现类似911规模的恐怖袭击，不久后中东局势就风云变色。虽然事后看来有些巧合，令人背脊发凉，但也有人质疑，这当中有多少是真有其事，多少只是事后牵强附会。怀疑归怀疑，阿南德的频道和言论依然吸引全球无数眼球。每当他发表新预言，都会引发一波热议。阿南德最新的预言矛头直指2026年。他在2025年圣诞前夕于莫斯科发表了对2026年的一段最新分析影片，语气凝重地表示，全球正处在一个400年一遇的重要转折点。所谓400年一遇，意思是自从约400年前的17世纪以来，人类社会从未面临过如此巨大的改变契机。听起来这话颇惊人，但若稍加回顾历史，17世纪的确是个多事之秋。
那时东方有王朝兴衰，明朝在17世纪中叶覆亡，清朝兴起，西方有宗教战争与殖民扩张。例如欧洲经历30年战争，缔造了新的国际秩序。阿南德暗示，如今我们正站在与当年相似的历史关口期，新2020年至2040年这20年间发生的巨变，将决定未来几个世纪人类文明的走向。2026年正处在这个关键窗口的中段，将会是风险与机遇交织的一年。那么，为什么特别提到火马年呢？2026年按照中国农历纪年是60年一遇的丙午年，也就是俗称的火马年。传统民间传说中，火马年常被赋予动荡与异变的意涵。所谓双火奔腾，因为午属马，五行又属火，逢上天干丙火，更是火上加火。在命理师看来，这一年火气极旺，象征剧烈的变化和转型。历史上上一个火马年1966年，中国正掀起史无前例的文化大革命，整个社会被卷入10年动乱。同年，苏联成功发射探测器登月，太空竞赛白热化，科技领域也是巨变突飞猛进。再往前推，1906年的火马年，美国发生了举世震惊的旧金山大地震，瞬间夷平一座城市。而在东亚，日本明治维新后国力骤增，清帝国风雨飘摇，时局暗潮汹涌。这种巧合令许多人相信，火马年往往是乱象丛生，但也潜藏新生机遇的年份。正如香港有俗谚说，火马女命应克夫，连出生在火马年的女孩都被传言带有克性。虽然这只是迷信说法，但从中可见民间对火马年的忌惮。阿南德的预言无形中也呼应了这种传统观点。2026年的确可能是个危机四伏、天翻地覆，同时又孕育突破与希望的非常之年。接下来重点来了，阿南德点明了哪些地区和国家需要特别小心。他的分析圈定了4个高风险热点，听在亚洲观众耳里绝对神经一紧，其中3个就在东亚与东南亚。首先是中国，阿南德直言，我相信有非常强烈的可能性，中国将面临重大问题。这句话可把大家的心吊了起来。他进一步指出，中国境内可能出现重大的地缘政治风险事件，特别是在中国的西北部或东北部地区，甚至不排除会有恐怖主义事件发生。中国西北、东北，这听起来令人费解，为何是这2个方向？如果我们细想，中国的西北部通常指新疆以及毗邻中亚的广袤边境，那里历史上确实曾有过恐怖袭击和分离主义动荡的阴影。而东北部则临近朝鲜半岛和俄罗斯远东地区，在过去很少传出恐怖攻击，但也许阿南德从星象中看到了什么不寻常的迹象，暗示这方向可能出现出人意料的安全挑战。试想，如果新疆再度出现极端势力滋事，或者东北边界因周边局势出现难民潮和治安问题，都会对中国政局形成冲击。阿南德话锋虽然谨慎，却明白传递出一个讯息：2026年的中国绝不能掉以轻心。接着，阿南德特别点到了朝鲜半岛，他预言北韩、朝鲜可能在2026年发生负面的重大事件，而且这影响绝不仅限于朝鲜半岛一隅，甚至可能牵动整个世界格局。这番话让人不寒而栗，毕竟在当今国际舞台上，北韩就是那个不可忽视的定时炸弹。一旦北韩出事，首当其冲的便是南韩，以及周边包括中国东北、日本乃至美国都会被波及。阿南德提醒，住在南韩及朝鲜半岛周边的人务必要非常小心。这让人联想到的场景不外乎2种，其一，北韩内部出现巨变，例如领导人健康出了问题或政权更迭，引发国内权力斗争甚至崩溃，数百万难民涌向边境，周边大国不得不军事介入，这将是一场人道与地缘政治的双重危机。其二，北韩在国际上采取极端行动，比如干脆孤注一掷地进行新一轮超大规模的核试验或导弹试射，甚至酿成武装冲突，迫使美韩日联手强硬回应半岛在临战争边缘。无论哪种剧本，都称得上牵一发而动全身。难怪阿南德要把北韩的动向提升到影响整个自由世界的高度来警告。毕竟朝鲜半岛若真的燃起战火，
将不仅是东北亚的灾难，更可能改写全球地缘版图。除了中国和朝鲜半岛，东南亚的菲律宾也在阿南德的高风险清单上。菲律宾是这次唯一被点名的东南亚国家，耐人寻味。阿南德没有详细阐述菲律宾将面临何种风险，但既然他将其归入地缘政治的考量范畴，我们可以推测可能与区域冲突或军事紧张有关。近年来，非中两国在南海问题上摩擦不断，从黄岩岛到仁爱礁，船舰对峙、水炮驱离的新闻屡见不鲜。2026年若国际局势更趋动荡，南海很可能成为导火线之一。一场意外的海上冲突，一发走火的枪弹，都可能将菲律宾卷入更大的强权对抗之中。另一方面，菲律宾国内也面临着反恐和反叛乱的挑战。南部棉兰老岛一带常年有伊斯兰极端势力活动，虽然近年来局势稍有缓和，但不排除沉寂的火山突然爆发，极端组织趁全球乱局之际策动恐袭。因此，不论是对内还是对外，菲律宾在这一年都需格外绷紧神经。阿南德将它列为高风险地区，是提醒我们别忽视东南亚这片看似宁静的海域下潜伏的波涛。最后，部分媒体报道阿南德还提到了日本，有些消息来源则以南韩列入4高风险之一，可能是传讯口径不同。尽管讯息略有出入，但我们可以大致理解为整个东亚、东南亚区域多个国家都处于未来一年风雨飘摇的前沿。日本作为东亚另一个大国，地缘位置与局势同样敏感，北有朝鲜核岛威胁，西有中日岛屿争端和台海不稳定因素，南有与菲律宾等共同关注的海上航行安全。如果阿南德的高风险名单中包括日本，那也是在情理之中。毕竟，日本虽然自身相对安定，但身处风暴圈边缘，一旦区域爆发冲突，难以独善其身。此外，日本还有自然灾害隐忧，如富士山火山活动、南海海槽大地震的风险等。人们常说，日本人天天活在预言里，2026年更要如履薄冰。总之，阿南德点出的4个地点，其次中国、西韩、朝鲜半岛、菲律宾以及可能的日本齐齐，构成了一道从东亚延伸至东南亚的潜在危险弧形地带。这片地区涵盖了当今世界最炙手可热也最易燃的几大议题：台海局势、朝核问题、南海争端、恐怖主义威胁，等于将亚洲几个火药桶一字排开。我们不禁要问，这巧合背后是否隐含着某种必然？是星象运行至此共振出乱世征兆，还是阿南德从现实政治脉络中敏锐嗅到了危机的火药味？说完了空间上的预警，阿南德也精准标出了时间上的3大危险点，这就是他反复叮咛观众务必要记下的几个重要时段。在他看来，2026年整年都风险渐增，但有3个阶段尤为关键，需要全球提高警觉。第一个危险期，4月下半月，也就是大约4月中旬之后直到月底的这段时间。阿南德提醒，2026年的春末可能会出现让国际局势剧烈震荡的事件。我们可以脑补那时可能的情境。4月本是北半球春暖花开的季节，但往往也是历史上危机忽然爆发的时候。毕竟春季常被视为战争与行动的起点，很多战事不在严冬发动，而选在春暖时节。在4月下旬，各种不安定因素或许已经在年初酝酿累积了一段时间，一旦时机成熟就可能引爆。是不是会有某个地区在这时突然发生大型恐怖袭击，或者某国内部在此时政局崩裂，领导人更替，甚至可能是一场冲突升级为局部战争，这些都是让人揪心的可能。事实上，2026年4月左右确实有值得关注的天象。在占星界看来，某些行星的位置变动或相合正好落在这期间，或许预示动荡能量达到高峰。当然，我们无需迷信星象才能意识到，到了明年4月，国际政治也将进入一些重要节点，例如美国新一届政府上任满1年，全球主要强权经过一冬的角力，可能开始重新调整布局，而一些地区性的选举决议也常落在4月前后，稍有不慎就可能出现意外事件。如果届时真的有灾难发生，阿南德希望我们至少在心理上有所准备。在他看来，恐怖主义等威胁之所以可怕，不仅在其破坏力，
更在于它利用人们的恐惧来扰乱社会秩序。所以提前预警4月下半月可能的乱局，是希望大家冷静以对，别到时慌了手脚。第二个危险期，7月下旬，确切地说，阿南德特别标示了7月24日之前的9天和7月底最后10天这2个相连的区段。乍看之下有些拗口，其实换算一下，涵盖的就是7月中下旬几乎整整半个月，7月15日左右一直到7月底。显然在他眼中，2026年盛夏将是另一个动荡高峰期。我们不妨思考，为什么是7月？7月通常是北半球炎热焦躁的时节，历史上不少大事件也爱选在7、8月登场。从一战爆发的7月到中东战争，多次金融危机的引爆点都能看到炎夏的身影。炎热的天气仿佛映照人类情绪的沸点，此时人心浮动，冲突易于激化。尤其在2026年，大国博弈可能在上半年积累压力，到夏天时进入摊牌或冲撞。阿南德点名7月24日前9天，或许暗示某个特定7月中旬发生的星象让他格外关注，而7月底最后10天更可能是某个事件的后续扩大或连锁反应阶段。试想，一场危机若在7月中爆发，其影响往往会延续整个下旬甚至更久。例如可能出现连环性的恐怖攻击，先是一起震惊世人的事件发生，接着引发仿效或报复，在月底前接二连三。又或者战事在7月下旬升级，冲突各方经过短暂的攻防，在月底前使出更激烈手段。对亚洲而言，7月还有一项不得不提的重要因素，台海与南海的台风季节。每年7、8月是台风活跃期，往往搅乱地缘安全计划。也许2026年自然灾害和人为冲突会交织，让盛夏变得格外艰难。无论如何，阿南德以近乎划重点的方式标出7月24日这个界限，意味着他认为7月下旬前后世界局势将非常紧绷。我们不妨在日历上圈起这段期间，提醒自己到时多留意国际新闻的风吹草动。第三个危险期11月中旬左右，一年将近未尽之时，也是阿南德警告的最后一个关键点。通常11月中是秋冬交替，北半球渐入寒冬，然而政治热度却未必降温，甚至可能进入全年中最高潮的戏码。过去的经验表明，每逢年底临近，国际上容易出现今年最后一般的事件，可能是某方抓住年内最后机会采取军事行动，又或者是经济金融领域突然出现剧烈震荡。毕竟各国财政年度大宗商品市场在这时候波动都比较大。阿南德没有细说11月会发生什么，只是强调11月中旬左右一定要特别关注，非常小心。我们可以大胆猜测几种剧本，比如假如前述夏季的某场冲突在国际压力下暂时搁置，那么到了11月可能死灰复燃，或谈判破裂，战火重燃。又或者11月是西方传统的感恩节前后，历史上恐怖分子偏爱选在节庆期间制造袭击以扩大影响，不排除在这个时段有重大袭击事件震惊世界。再从经济面看，若2026年经济景气不佳，11月可能出现金融市场的大幅波动，甚至崩盘式风暴。回想1929年经济大萧条，就是在10月底11月初酝酿发酵。当然，这些只是推测，未来并非注定如此。然而阿南德既然把岁末11月列为3大危机之一，足见他认为年底前后世界局势仍不平静，很可能在最后关头给人类出一道难题。对个体而言，年底通常是回顾一年收获，准备欢度节庆的时刻。但在2026年，我们或许不得不一边庆祝，一边提心吊胆，关注着远方的火光和风暴是否朝我们逼近。纵观这3大危险时间点，分别落在春末、夏中、秋末，几乎将整年划分成3段高风险周期。阿南德的说法仿佛在提醒我们，2026年没有真正意义上的太平季节，危机可能此起彼伏，一波未平一波又起。事实或许正是如此残酷，毕竟当今国际局势本就充满不确定性，各种矛盾和冲突像多米诺骨牌一样紧密相扣，哪怕只是在一处倒下，都可能引发连锁反应。今年一场瘟疫，一场战争已经打乱全球秩序，明年我们还会面临哪些挑战，谁也不敢打包票。
正因如此，阿南德强调他的预言不是在散播恐慌，而是希望人们做好预防。他引用专家的观点说，恐怖攻击或战乱这类威胁，往往利用恐惧来撼动人心。如果我们预先有了心理准备，保持冷静和理性判断，就不容易被恐慌牵着鼻子走，也就不会在大乱中做出错误决策。换言之，他希望公众培养心理韧性，以从容迎接可能的乱局。这番道理其实相当中肯。惊涛骇浪来临时，唯一比灾难本身更可怕的，就是人类自己的失序和绝望。唯有镇定自若，我们才能将损害降至最低。当然，阿南德的预言并非只有末日警讯，他也谈到了2026年的另一面突破与希望。在发出警告的同时，他表示2026年有望成为医疗、科技等领域快速突破的一年。他特别提到医学科技和数学、科学研究有可能在这一年取得令人瞩目的成果，称这将是相当精彩的一年，会发生一些非常有趣的事情。听到这里，或许我们的心情就不那么沉重了。原来乱世之中也孕育良机。回想历史，每当人类经历巨大危机，也往往伴随技术的飞跃和观念的革新。比如第二次世界大战的残酷，催生了火箭技术和计算机的发展。冷战对峙逼出了登月壮举和互联网的雏形。近年，全球的疫病和紧张局势反而加速了 mRNA 疫苗、人工智慧等领域的创新。那么在2026年这个火马年，我们或许也将见证新医疗突破拯救生命，新能源技术改变生活，甚至数学基础理论的重大进展为人类认知开启大门。正如俗话说，福祸相依。阿南德的观点让我们看到希望与挑战交织的一体两面。如果说火马年的乱象是一场涅槃考验，那创新的火花则是黑暗中的光亮。也许正是在巨变中，我们才能激发出平时没有的智慧和勇气。聊到这里，有人可能会问，阿南德的预言到底可信吗？毕竟，预言这回事一向充满争议。我们必须坦率地说，阿南德的过往预测并非每次都命中红心。支持者称颂他成功预见了疫情和部分冲突，但也有几次著名的乌龙。例如，他曾预测2020年会爆发第3次世界大战，点名美国、伊朗、印度、巴基斯坦将卷入战火。但回顾那一年，虽然中东一度剑拔弩张，所幸世界大战并未降临。又如他预言2021年2月会发生经济崩盘等灾难，结果虽然当月全球股市波动剧烈，却没有真的崩溃。许多市场很快又创新高。这些例子提醒我们，预言仅供参考，不可尽信。连阿南德本人都在最新影片中澄清了一些谣传。他发现网络上流传着阿南德说中国将崩溃之类危言耸听的标题。对此，他特地在12月30日发布澄清影片，表示自己从没说过中国会崩溃，也没有看到任何星象显示中国崩溃的迹象，呼吁大家不要以讹传讹。这一方面是在维护他预言的公信力，另一方面也表明他自知言出影响力大，不愿无根据地诅咒一个国家的命运。冷静理性应对正是他强调的态度。或许最值得我们借鉴的是阿南德那种宏观长远的眼光，他并不只关注明天股市涨跌这类琐事，而是试图从星象和历史规律出发，把脉整个时代的走向。他提出2020年至2040年决定未来400年的观点引人深思。假如这20年真是新旧时代交替的关键，我们正身处的变局就不仅仅是突发乱流，而更像一次深刻的转型阵痛。想象一下，人类社会每隔几个世纪就会进行一次大洗牌，我们恰好活在这剧烈洗牌的档口，这既是挑战，也是幸运。我们将亲眼见证新的国际秩序、新的科技范式，甚至新的生活方式的诞生。然而新旧交替总伴随阵痛，就像破壳而出的幼鸟必经啄壳之苦。我们这一代人要做的，也许正是在乱世中寻找机遇，在黑暗中守望黎明。阿南德的预言提供了一种思路，凡事预则立，不预则废。即使不完全相信星象，我们也可以借此反思，为未来未雨绸缪。那么面对可能动荡的2026年，我们该怎么办？在节目最后，我想以阿南德给出的态度作结，
保持警觉，但不恐慌，心存希望，但不大意。我们应当关注那些他提醒的危险日期和地区，多留意国际局势的变化。如果真的出现紧急情况，至少我们已有心理准备，不会措手不及。同时，也不要因为预言中的灾难而整日惶惶不可终日。就像火马年预示的那样，乱中有治，危中有机。我们应当在大变革的洪流中，既可能有惊涛骇浪，也可能有乘风破浪的良机。对个人而言，也许我们无法左右国际风云，但我们可以在自己的岗位上积极进取，抓住时代给予的机遇。毕竟阿南德也说了，2026年将是精彩的一年，有新的发明，新的突破在等着我们去参与。与其恐惧未来，不如努力成为创造未来的一份子。最后，无论你对预言抱持何种态度，我们都正在迎接一个充满变数的2026年。东南亚的朋友们要留意周边风云，中国的朋友们则更要稳住内部大局。让我们心中有数，手中有备，用冷静和智慧去面对前路的不确定。或许星空中早已写下人类的挑战书，但最终书写历史的笔仍握在人类自己手中。火马年的钟声即将敲响，我们能做的就是调整好心态，迎接这可能载入史册的一年。请记住阿南德点出的那些危险时段，但也别忘了为自己点亮希望的灯。乱云飞渡仍从容，让我们一同度过这个不平凡的2026年。祝大家平安。今天我们来聊聊2026年那些令人不寒而栗的预言。一位是泰国神秘灵媒普莱师傅，另一位是被称为印度神童的阿南德。他们不约而同地警告，今年将出现400年才有一次的重大转折，甚至爆发实验室泄露的 X 病毒瘟疫，死人多得像树叶般纷纷飘落。中国西北等地可能要出大事，这听起来像末日小说的桥段，但两位预言家言之凿凿。我们究竟该如何看待这些惊人的预测？就让我们一同深入探讨普莱和阿南德眼中的2026年到底会发生什么。首先登场的是泰国知名预言家普莱师傅。普莱曾一度隐退江湖，但在2025年岁末，他突然现身泰国电视节目，抛出一系列令人震惊的2026年预测。他过去在泰国颇具声望，被网友封为命中率高达80%的神级灵媒。据传曾成功预测过缅甸附近的强烈地震。这次他再度发声，一开口便形容2026年是极为凶险的火马年，动荡程度将超越2025年。火灾、水灾、地震、战争，各种灾难似乎都要一起爆发。更让人脊背发凉的是，普莱直言2026年最可怕的不是战争，而是一种全新的 X 疾病。他反复强调，今年将有前所未见的新型瘟疫降临人间，比任何战争都更具杀伤力。这个被称作 X 疾病或 X 病毒的新瘟疫到底是什么？普莱师傅在灵视中看到了骇人的细节。他说自己的意象中同时浮现出结核病与黑死病、鼠疫这两个字眼。结核病和黑死病，一种是折磨人类已久的肺疾，一种是中世纪让欧洲人口锐减的瘟疫之王。两者若是结合，将产生何等致命的怪物。普莱解释，这种 X 疾病就是由古老病原和现代基因技术人为混合出的混合型瘟疫，源头来自某个实验室，而非大自然的产物。它具有极强的传染性，仿佛集合了结核与鼠疫的恶毒特质。他没有点明是哪个国家的实验室，只是说可能是研究意外、泄露事故，甚至不排除是有人故意释放的生物武器。总之，这场大瘟疫并非天灾，而更像人祸，一场隐形的生物战争。更令人不安的是普莱对这场瘟疫扩散方式的描述。他预言 X 病毒将首先在亚洲地区和俄罗斯一带爆发，随后经由现代交通工具传播到全球各地。许多逃难的人为了躲避战乱或灾害，涌入相对安全的国家，反而把病毒带了进去。他特别提到泰国，可能会有携带病毒的外国人搭乘飞机入境泰国，在不知情的情况下将病毒传播开来。更棘手的是，这种病毒的潜伏期和无症状感染现象明显，人们带着病源却浑然不觉，就这样成了移动的传染源。当疫情开始扩散时，许多人最初以为只是普通感冒或流感，但症状迟迟无法痊愈。
继而出现奇怪而严重的病变。普莱描述 X 疾病的症状时，用了触目惊心的比喻，它主要经由空气和灰尘传播，攻击人的呼吸系统。刚开始看似一般感冒，接着可能引发严重的肺炎，还伴随异常猛烈的腹泻。感染者在短时间内多重器官衰竭，传统治疗手段束手无策。他甚至说，在他的预示画面中，那些感染怪病的人根本找不出确切病因，医生们也被这些离奇的症状搞得一头雾水。因此，即便暂时不会出现全国封城的场面，社会上却将充斥查不出原因的怪病病例。这种未知疾病像幽灵一样潜伏在人群之中，让人防不胜防。最恐怖的场景来自普莱对疫情后果的比喻，他预言在某些地区会出现死人如花朵凋零、枯叶掉落般成群倒下的恐怖场景。也就是说，这场瘟疫不会像闪电般一夕间夺走千万条生命，而是更像深秋时节的落叶，一批接一批的让人倒下。今天这里一片枯萎，明天那里又一地凋零。不同国家和地区的爆发时间不尽相同，仿佛花瓣依次飘落，让人来不及为某一次灾难痛哭，下一波死亡又接踵而至。他说届时尸体多到让人麻木，死亡将变得稀松平常，这无疑是极其毛骨悚然的景象。在这种情况下，人们的生活方式也将被迫改变。普莱提到，疫病流行期间肉类可能带毒，将无法安心食用。动物体内若也受病毒感染，那么吃肉就可能染病。于是，经历这场劫难的人类可能不得不回归田园般的简朴饮食，以蔬菜水果为主，暂时放弃荤食，仿佛回到远古如素的时代。想象一下，当我们连一块肉都不敢入口，只能啃着青菜度日，外头还有无数病患像枯叶般倒下，这将是一幅多么凄凉的图景。普莱将2026年的这场全球瘟疫称作一场隐形战争，没有炮火硝烟，没有敌军入侵，却有看不见的生物武器在肆虐人间。在他看来，这才是真正危险的战争，一场没有硝烟的生化战。他警告说，一些势力可能已在局部地区试验性地释放生物武器，引发各种古怪病症，这些都是传统战争阴影下的隐秘较量。换句话说，2026年或许会有国与国之间的冲突，但更可怕的是，那些暗地里展开的生物战。相较之下，人们反而不必太担心看到明面上的军队交战，因为看得见的战争还容易提防，这种潜伏在我们空气和水中的敌人才叫人绝望。听到这里，你或许会问，这是否意味着2026年我们又得像先前疫情那样封城锁国，生活停摆？普莱倒是给出了一丝宽慰，他认为这次疫情未必需要全民居家隔离，也就是说，尽管疫情可怕，政府可能不会再次采取全面封锁的极端措施，然而别以为就可以掉以轻心。他强调，在局部地区死亡人数之多仍会令人震撼，只是影响的范围也许是片段式的，而非全球同步陷入灾难。换而言之，我们的日常生活表面上也许还能继续，然而在某些角落正发生着极为惨烈的悲剧，一场漫长的黑暗阴影将笼罩未来数年，而2026年仅仅是序幕而已。事实上，普莱反复强调，2026年只是开端，真正的高峰将在2028年至2030年前后。他的话让人不寒而栗。如果他的预见成真，那么今年我们将见证一场灾难的开场，而最糟糕的日子还在后头。他甚至进一步预警，从2027年开始，地球将进入更险恶的阶段。2027年、2028年、2030年这几年需要特别警惕，各种灾难和战乱将更加频繁。2026年只是黎明前的黑暗，是更极端年代的序幕罢了。这番话无疑给2026年笼罩上一层浓重的阴影。除了瘟疫，普莱对2026年的天灾人祸也做出了多方面的预测，其中最令人注意的是极端的天气与地质灾害。他说2026年将是一个雨水过多的一年，暴雨倾盆的程度仿佛天漏了一个大洞，全年降雨量远超往常，大地几乎无法消化这么多水，很多地方地下水位暴涨，土壤被泡烂。他预见一些地区会因为雨量过大，地面下的水排不出去，导致大范围的地层下陷甚至坍塌，
在他的画面里，大水来得又快又猛，瞬间吞没城乡。许多外地人可能还被蒙在鼓里，但当地人将亲眼目睹脚下的大地突然沉降裂开的惊险场景，这暗示某些地方可能发生严重的地面塌陷或天坑灾害，都是常年超量降雨累积的恶果。洪水和风暴也会在今年肆虐。普莱表示，由于气候异常，2026年的风暴路径可能发生改变，有些地区会变成风暴反复光顾的固定通道。一个令人生畏的说法是，他感觉地球的中心点好像偏移了，气候结构正在转变，东南亚沿海未来会逐渐成为新的风暴前线。换句话说，往年台风、风暴不常袭击的地方，今年可能频频受到重创，而原本习以为常的风暴走廊可能因气候系统改变而有所缓解。大自然像是在重新洗牌一般，把灾难的重担移到了不同的位置。这是一幅相当诡谲的气候图景，也吻合当前科学界对极端天气日益频繁的担忧。普莱尤其提醒泰国本土要提防严重的洪涝灾害。在他的预见中，2026年末之前，泰国全境的洪水破坏力可能达到骇人的程度。那洪水之迅猛，简直像天倾倒海，转瞬间河川泛滥，田园变泽国。不过他也做出了一点区域上的区分，虽然泰国多地将受洪水之害，但首都曼谷的情况相对没那么严重。曼谷的水位会暴涨没错，但来得快，退得也快，不至于长期泡在水中，因此当地居民无需恐慌撤离，也不必急着抛售房产。他甚至说，在未来3到5年内，曼谷依然是泰国乃至整个地区最适合居住的地方之一，就连掌管死亡的死神大人都没有指示他离开曼谷，可见那里短期内还算安全。这番话多少给曼谷市民吃下一颗定心丸。说到死神大人，这是普莱对其灵界指引者的称呼，听起来毛骨悚然，但在他看来，这位神秘的灵体提供了许多关键的预警讯息，其中之一就是曼谷可能在2026年发生地震，这让许多人瞠目结舌。曼谷并不是以地震多发著称的城市，怎会突然有强震风险？普莱解释，曼谷市中心地下有能量长期累积，2026年可能达到临界点并予以释放。换句话说，曼谷闹区有可能出现一次相当可怕的地震。至于规模和破坏程度，普莱坦言目前无法确定，但他强调那将是非常严峻的一刻。当主持人追问地震发生的具体时间时，普莱转述了死神大人的一个提示，只有一个字母 M。 他解读说，这在泰语中暗指几个以 M 开头的月份。对照泰国历法， M 开头的或许是1月、3月或4月，因为泰语的1月、3月、4月的名称皆以相近的 M 音起首，因此这3个月份是曼谷震灾的高危期。普莱进一步指出，根据他的感应，地底一些异象将在未来5到6个月内出现，推算约在2026年5月前后可能会有地面冒出奇怪物质的现象。他据此推断，在那之后的某个 M 字头月份，曼谷有极大可能发生地震，尤其要警惕5月附近出现地质异常后紧接而来的1月或3月。听到这样的提示，曼谷的居民恐怕得提前做好准备，例如检查建筑结构，防范因应。好在普莱也说了，公开预言并不是为了制造恐慌，而是希望大家提高警觉，加强防护，必要时采取预防措施，或许就能减轻损失，甚至避免灾难。这在泰国文化中其实并不罕见，大声把风险说出来，反而可能化解危机于无形。除了地震，普莱对风暴和爆炸事件也发出了预警。他说，今年一开年的1月，泰国将连续遭遇7场超出以往强度的风暴袭击。这一波风暴潮来势汹汹，威力远超过过去常见的季风或热带风暴，人们必须提高防灾意识，不能再以老经验低估风暴的破坏力。同时，他特别提醒，在2025年底到2026年新年期间，要严防非庆祝性的爆炸事件。这听起来令人困惑，非庆祝性爆炸是什么意思？普莱进一步解释，接近新年时，很多地方会燃放烟花爆竹，但他担心的是可能出现一些不是为了庆典而发生的爆炸事故，类似烟火却并非烟火，可能在社区里多点开花，这或许暗示要小心意外火灾爆炸，或者有人利用节庆松懈制造事端。总之，
在欢度新年的同时，千万别忘了留意身边的安全隐患。他倒是安慰大家说，不至于有高楼大厦整栋倒塌这样重大的灾变，但小范围的爆炸风险不可不防。毕竟，新年钟声中的一丝火花，都可能引燃潜伏的危机。除了天灾，普莱还提及了人祸方面的预言。一方面，如前所述，他担心有人为因素引发的瘟疫与战争；另一方面，他指出区域冲突也将渐趋白热化。泰国与柬埔寨之间的紧张关系，在他看来将持续演变，甚至有可能在2026年以后进入更可怕的战争阶段。普莱预言，泰柬之间的纷争将孕育出众多英雄人物。目前许多英雄还未现身，因此冲突不会那么快结束。只有当所有该出场的英雄都出现并集结之时，战争才会落幕。但届时，这些英雄当中，有人难免要牺牲生命，或者失去重要的身体部位，如同小说里的英雄为国捐躯，身负重伤一般。这一番话听得主持人一愣一愣，仿佛神话传说在现实上演。或许普莱是想说，一场历史性的战争终将造就英雄辈出，但英雄的代价沉重，和平不会唾手可得。讲到这里，我们可以发现，普莱勾勒的2026年几乎就是一幅末世图景，瘟疫肆虐，洪水泛滥，地震频发，风暴肆虐，还有战争与阴谋，暗流涌动。甚至在他之前另一场访谈中，还警告人们别轻易尝试与外星人接触，因为这是非常危险的举动。他声称外星人早已混迹在人群中，从2026年起将在泰国等地越来越多地出现，其中一些将以年轻天才的面貌示人。我们仿佛听到一位末日预言者在敲响红钟，提醒世人最黑暗的时刻近在眼前。然而，另一边厢，远在南亚的年轻占星师阿南德对2026年的预测同样引发了全球关注，而且某些方面与普莱不谋而合。接下来，让我们看看这位印度神童眼中的2026又是何等光景。阿南德在网络上早已声名远播，年仅10多岁的他因精通吠陀占星术而被誉为印度神童。早在2019年，他就在影片中预言2020年将有大灾难发生，并且点出了2019年11月到2020年4月这段期间是关键时刻。结果，新冠疫情恰恰于2019年末爆发，2020年初全球蔓延，让许多人相信阿南德的占星预测相当灵验。自此之后，他对国际局势的种种预言备受关注。就在刚刚过去的平安夜，2025年12月24日，阿南德透过自己的 YouTube 频道发布了对2026年的最新预言影片。这支影片迅速在各国媒体和网络上引发讨论，因为阿南德开场便指出，世界恐怕正迎来一个400年一遇的重要转折点，400年才出现一次的转捩点。这是阿南德对2026年的定位。为什么是400年？一般认为，这与占星天象有关某些星体运行的罕见交汇周期，大约4个世纪才会重复一次。而在2026年前后，天象正好到了这样的关键时刻。阿南德没有在影片中细说天文细节，但强调人类正处在一个历史大变局的门槛上。他指出，自2020年疫情蔓延全球以来，这几年世界已经显现出高度的动荡和不可预测性，战争冲突频仍，经济起伏不定，社会情绪也饱受恐惧与不安的折磨。而2026年将是风险与巨变交织的一年，许多既有的秩序和模式可能在这一年开始瓦解，更迭出新的局面。可以说，我们正站在一个历史的转轴上，世界正在进入一个新阶段，而这样的大变局上一次出现已是400年前的事了。阿南德特别点出了几个需要警惕的高风险地区和关键时间点。在地缘政治方面，他直接点名了4个亚洲国家或地区：中国、日本、北韩、朝鲜以及菲律宾。这4个地方在2026年可能面临特别重大的变局或冲击。其中，中国的西北部和东北部地区被认为潜藏突发安全事件的风险。想象中国的西北边陲，比如新疆或周边，是否会发生动乱，又或者东北临近朝鲜半岛的地方，是否因邻国的局势而受到牵连。阿南德没有明说细节，但他的提示耐人寻味。而菲律宾则被他列为局势敏感的热点之一。
菲律宾所处的位置本就牵动南海与西太平洋的战略格局，阿南德似乎暗示那里可能因周边事态而出现动荡，北韩、朝鲜更是在他的预言中占据重要位置。他警告，如果北韩出现任何重大变化，比如政权更迭或剧烈动荡，其影响绝不仅限于区域，甚至可能撼动整个所谓自由世界的局势。试想一下，朝鲜半岛一旦生变，牵一发而动全身，周边的大国势必卷入，国际关系将重新洗牌。至于日本，虽然阿南德没有详加阐述，但既然被他点名，或许意味着日本在今年也可能遇到一些重大的安全或政治挑战，值得密切关注。除了地点，阿南德还圈出了3个危险的时间窗口。他提醒到，2026年的4月、7月和11月3个月份要格外小心。其中4月下旬、7月24日前后约10天，以及11月中旬是他特别强调的关键阶段。在这几个时段，国际局势可能特别动荡不安。他预测，在那些日子里发生恐怖袭击、突发冲突或重大政治事件的几率将显著提高。而一旦这类事件发生，不仅会影响当地，甚至可能牵动全球局势的走向，连金融市场的情绪都会被搅乱。例如，4月底也许某个地区爆发了意想不到的武装冲突，7月下旬前后可能有国家发生政变或领袖异动，11月中或许有恐怖组织策划惊天袭击。这些都是他占星推演中浮现的危机时刻。听上去，2026年的年中和年末将是一波接一波的心惊肉跳，整年仿佛踩在地雷阵上，一不留神就可能炸出大事来。阿南德甚至贴心地给出了建议，如果有人打算在上述敏感时段出国旅行，务必要提高警觉，特别是前往那些被他列为高风险的国家或大城市，更需要多留一个心眼。他提出了几点旅游安全提醒：出发前密切关注目的地的安全警示，尽量避免前往人群过于密集或局势敏感的场所，同时准备好应变计划，包括紧急联络方式和保险等等。简而言之，就是希望大家在风高浪急的时刻不要轻易涉险。尽管预言未必会成真，但有备无患总是好的。从这些细节可以看出，阿南德并非危言耸听的喊世界末日，而是希望人们能理性戒慎地度过那些高危的日子。当然，阿南德对2026年的看法并非全然负面，在警告大灾难大动荡的同时，他也看到了机遇与希望的一面。这点和普莱形成了有趣的对比。普莱的视野更多集中在灾难本身，而阿南德则尝试从乱世中寻找可能的转机。首先，他预言2026年将是科技和医疗领域快速突破的一年。虽然世界局势多变，但人类的智慧并不会停滞，反而可能因为危机而被激发。他相信在医疗科技、数学研究以及其他科学方面，2026年有望出现令人瞩目的成果。或许正因为瘟疫威胁，人类会加速疫苗和治疗的方法创新，也可能在乱世中，科学家们仍夜以继日地攻克难题，带来新的发明发现。总之，他看到黑暗中仍闪烁着希望的火花。甚至不止科学，阿南德提到医疗技术的进步将为人类生活带来正面改善，也许意味着我们有机会在危机中研发出新的疗法或医药，拯救无数生命。这与普莱预言的瘟疫形成强烈对比，仿佛一边是病毒肆虐人间，另一边是人类医者悬壶济世，奋起直追。也许最终谁能胜出，取决于我们的努力和智慧。其次，阿南德谈到了经济和能源的一些变化，他暗示世界秩序在转折之年里会重新洗牌，经济格局亦会动荡演变。其中一个有趣的预测是关于黄金价格，他认为黄金作为避险资产，可能因局势紧张和人心惶惶而出现剧烈波动，甚至有机会大幅上涨。试想，如果全球都处在战战兢兢的状态，资金会从高风险的投资中撤离，涌向黄金这类传统避风港。阿南德的这番话仿佛提示着投资者在乱世中该如何保值资产。当然，这只是占星师的预见，真实市场如何走还有赖多种因素，但听来颇耐人寻味。阿南德也关注到自然界的异动，他的占星分析指出，太阳活动的变化与地球生态失衡可能导致2026年极端天灾频仍，
他特别提及太平洋的火环带需要多加留意。火环带是环太平洋地震带与火山带的统称，包含东亚、东南亚与美洲西岸诸多国家。阿南德似乎预警该地带可能在今年出现严重的地震或火山爆发。毕竟占星术中，日食、月食与行星交汇常被认为和地球灾难有一定对应。今年若真是400年未遇的大转折，不排除地质层面也会有巨变。事实上，近年科学界也注意到太阳周期活动旺盛期临近，地球磁场和气候模式可能出现异常。阿南德的预言与这些科学观测不谋而合，暴雨、干旱、冰雹等极端天气，还有地震、火山等地质灾变，2026年恐将一一登场。对此，他提醒各国政府和民众都要有所准备，尤其在火环带的国家更应加强防灾措施，诸如日本、菲律宾正好就在这条危险弧线上，也印证了他为何点名这些地方风险高。在社会发展方面，阿南德提出了一个发人深省的观点：人工智慧 AI 的急速发展，在带来便利的同时，也可能引发灵性空洞。他警告说，如果人类过度依赖 AI， 疏于自身心灵和道德的修为，未来可能会遭到反噬。或许指的是 AI 可能造成大量人力被取代、伦理失控等问题，让人类精神层面陷入危机。他将这视为新时代必须正视的挑战之一。我们不难联想，如今聊天机器人、深度学习无所不能，但人与人之间的距离却在拉大，人类自身是否会因此迷失？阿南德的提醒正好点出科技进步中的隐忧，我们千万不能只顾追求技术力量而忽略内心的成长，否则高度文明或将带来高程度的精神荒芜。这一点倒是和普莱不约而同，因为普莱在预言最后也强调，人类所遭遇的灾难其实是一种共业，度过劫难的真正出路在于内在的觉醒和信仰的力量。如果我们能保持正气，修身向善，也许就能减轻劫难。两位预言家从不同文化出发，最后都把答案指向了人心本身，这耐人寻味。总的来说，阿南德笔下的2026年虽然危机四伏，但他并不鼓励消极恐慌，反而呼吁大家培养心理韧性。他强调，在乱世中，恐惧本身才是最大的敌人。那些恐怖袭击也好，冲突战乱也罢，往往利用的正是人们内心的恐惧来达到更大的破坏效应。如果我们任由恐惧支配，大众情绪崩溃，那么即使事件本身不算毁灭性，也可能引发连锁反应，使社会陷入混乱。因此，保持冷静、理性判断就变得格外重要。我们需要有心理准备，去面对剧烈变化，不被谣言和惊恐牵着鼻子走。同时他也说，预言只是提醒，并非绝对命运，千万不要过度迷信或惊慌失措。他希望人们在提高警觉的同时，也能保持一颗平常心，用积极的态度迎接挑战。这番话仿佛一剂强心针，告诉我们即使前路风雨如晦，也不该自乱阵脚。看完普莱和阿南德两人的预测，你也许感到心情沉重。2026年真的会像他们说的那样，灾难频仍，动荡不安吗？还是说这些不过是耸人听闻的威言？毕竟预言终究不是科学证据，只能作为参考。我们回顾历史就会发现，世界从未停止过前进的脚步，每一次巨变背后都有无数人努力的身影。如果2026年注定多事，我们更要谨慎以对。如果这些预言有夸大成分，也无妨，我们汲取其中的教训与警示。普莱用他的灵视经验敲响警钟，提醒我们居安思危，防范未然。阿南德则以星象启示让我们做好准备，同时别忘了在乱世中寻找希望与自我提升。两人的观点虽然形式不同，却有一个共通的信息：人类正处在一个需要自省与抉择的关键时刻。或许真正决定未来命运的不是星辰，也不是神灵，而是我们人类自己的选择和态度。当灾难的乌云笼罩时，我们是否仍能守望相助，保持理智？当黑暗降临，我们能否点亮内心的灯火，用勇气和善良驱散恐惧？预言中的景象虽可怖，但并非不可改变的结局。正如普莱所说，公开预警的目的不是让人绝望，而是唤起有责任感的人提早行动。也如阿南德所建议的，我们要培养心理韧性，
别让恐惧击垮信念。同时，他们都隐约指出了一条出路，从自身开始的精神觉醒与道德坚守。也许，这就是面对未知未来时我们最强大的武器。展望这个充满挑战的2026年，我们不妨将预言当作一面镜子，提醒自己珍惜当下，善待彼此，做好风险管理，关注环境变化，也保持对科学和真相的追求。在最坏的情况来临前多一分准备，我们就多一分从容；在动荡不安中多一些善念和理智，世界就多一分光明。400年一遇的转折也许已经开启，但我们终究是书写历史的主人翁。让我们以冷静而勇敢的态度迎接2026，不管预言是否成真，都努力创造属于我们的转机与奇迹。人的意志和智慧，或许正是打破宿命、扭转未来的关键。当风暴过境，瘟疫远去，回头再看那些骇人预言时，希望我们可以骄傲地说，灾难没有击垮我们，反而让我们变得更加坚强和团结。这或许才是所有预言中隐含的最大意义。我们先来想象一幅恐怖的画面，街头巷尾充斥着倒下的尸体，人们像秋天的落叶一样纷纷凋零倒地。这并非电影里的末日情节，而是泰国一位知名神算近期对2026年的可怕预言场景。他警告说，明年将有一种全新而极为致命的病毒在全球爆发，死难者多到仿佛落叶飘零。同时，他还暗示2026年某个以字母 M 开头的月份可能会发生大地震，甚至声称是死神亲口给了他这个线索。种种惊人的信息让人不禁毛骨悚然。难道世界末日真的要在2026年降临吗？今天我们就深入来聊聊这位泰国女预言家普莱所描述的未来图景，以及其他预言中对2026年的可怕警讯，看看这一年究竟为何被形容为人类命运的关键转折点。首先介绍一下普莱师傅的背景与预言实际。普莱在泰国被称为神级命理师，预测命中率据说高达80%。他原本隐退不再公开露面，但去年底突然复出，引起各界关注。为什么他的话这么有分量？因为他过去的许多惊人预言已被现实验证。举几个例子，普莱早在2024年底的一次访谈中就提醒大家2025年上半年在缅甸一带会发生强烈地震，甚至波及曼谷。结果2025年3月28日，缅甸果然发生了瑞士规模 7.7 的大地震，远在泰国曼谷的高楼都有明显震感。那次地震甚至导致曼谷一栋在兴建中的审计署大楼倒塌。巧合的是，普莱之前也警告过，泰国会有兴建中大楼倒塌，土地下陷，要防范大型地陷。果不其然，除了大楼坍塌之外，到了2025年9月，曼谷三深路底下竟然出现了一个深约50米的巨型天坑，让市民大为震惊。不止如此，普莱多次提醒民众囤积罐头粮食，提防特大水灾。结果在2025年年底，泰国南部和爱地区真的爆发了300年以来最严重的水灾，超过300万人受灾，死亡人数过百。另外，当时很多人不相信他说的泰柬战争未完，因为泰国和柬埔寨之间原本已停火，看似平静，然而他坚持战火还会重燃，甚至因此一度被批评散布危言耸听的假消息。然而在去年12月，泰柬边境真的再度发生激烈武装冲突，泰国当局不得不紧急撤离了约40万边境居民。这一连串应验的预言令普莱声名大噪，也让许多人开始正视他对未来的警告。带着这样的战绩，普莱在去年12月初重返公众视野，登上泰国电视节目，公布他对即将到来的2026年的一系列震撼预测。他形容2026年是火马年，将会是一个极其艰难的年份，乱象丛生，但或许也有机会在劫后重生。以下我们就按主题来看看普莱师傅对2026年的几大预言内容，其中涉及瘟疫、天灾、战争乃至外星人，可谓包罗万象而又触目惊心。首先是新型病毒大瘟疫，普莱把2026年称作一场隐形战争的开端。所谓隐形，其实指的就是看不见敌人的瘟疫肆虐。他警告说，一种全新的
极度可怕的病毒将在全球大流行，其恐怖程度远超我们过去所见的新冠疫情。这种病毒并非自然产生，而是实验室合成的产物。它结合了古老远古病毒株与现代基因技术，带有某种混种特性。它可能由实验意外泄露，或甚至有人为阴谋故意释放。不管源头如何，普莱说这场瘟疫最初会从亚洲地区和俄罗斯附近开始爆发，随后透过航空旅行等途径迅速传播全世界。病毒可能借由入境旅客传入各国，泰国也难以幸免。更可怕的是，很多携带者可能处于潜伏期或无症状，自己完全不知道，却在不知不觉中散播病毒。这病毒主要透过空气和微小粉尘传播，直接攻击人体呼吸系统。症状看起来有点类似肺结核和黑死病的结合，一开始或许只是一般感冒或流感的症状，但让人百病缠身，迟迟无法痊愈，甚至可能伴随严重腹泻。患者的病情表现相当怪异，短时间内身体机能就会快速衰竭，医生几乎束手无策，致死率极高。普莱形容说，这场疫情不一定需要全民长期居家隔离，或许传播速度未必像新冠那样迅猛全面，但在局部地区会出现极为骇人的景象，死人如花朵凋零，枯叶掉落般成群倒下，也就是开头所描绘的人们大批突然病亡的场面，让人生畏。届时某些城市可能真出现街上随处是倒闭之人的凄惨情景。更离奇的是，普莱提到在瘟疫流行期间，肉类食物可能会带有病毒而无法食用，也许病毒能够感染动物或透过肉类传播，所以届时人们被迫回归自然，改以蔬菜水果为主要食物来源，不敢再吃肉。大家仿佛回到了古代狩猎之前的农耕饮食时代。想象一下，那时候人们谈虎色变，连餐桌上的肉都不敢碰，只能啃菜叶为生，这种景象何其荒诞又凄凉。普莱强调，2026年只是这场大瘟疫的开始阶段，真正更大的高峰可能会在2028年至2030年之间到来。如果他的预言成真，人类恐怕正面临一场前所未有的生存挑战，一场看不见硝烟的战争，而我们的敌人不是别的，正是人类自己所创造或释放出的致命病原体。接下来是自然灾害的部分。普莱认为2026年的天灾将同样让人胆寒，尤其是洪水。他看见明年降雨异常偏多，全年雨量远超往常，持续不断的暴雨将造成土地严重积水，地下水位饱和无法排出，引发大范围的地面沉降，甚至地层塌陷。他形容水来得又快又猛，当地下隐患积累到极限时，地面可能突然出现塌洞或者沉陷，把人措手不及。更糟糕的是，这些洪涝灾害会和风暴路径重叠，也就是说，某些地区可能反复遭受风暴吹袭和洪水侵袭，一波未平，一波又起，一直到2026年底之前，洪水破坏力都可能达到可怕的程度。对当地人来说，这简直像连续被暴雨和洪水毁灭性的猛击。但奇怪的是，普莱说，这是件当地人会知道，但外地人会被屏蔽的事情。听起来仿佛灾情之严重可能被某种程度的封锁消息，不让外界立刻充分了解真相。或许他暗示灾区信息传递会受阻，外界低估了实际损失。无论如何，雨灾之烈在他眼中前所未见。泰国首都曼谷同样难逃天灾的考验。普莱指出，明年曼谷的湄南河等水位会上升，市区也可能淹水。不过他也带来一丝令人宽心的信息，曼谷的水虽来得快，但退得也快，不会长期积水成泽国。而且相较于泰国其他地区，曼谷的灾情反而算是轻的。他说，曼谷居民无需因此而恐慌，撤离或抛售房产。至少未来3至5年乃至更长时间内，曼谷仍是泰国最适合居住的地方。甚至他打趣说，死神大人目前也没有指示他离开曼谷。换言之，如果连替死神传话的他都不走，那大家暂时也不必弃城逃难。当然，这话语背后既是安抚也是警示，曼谷并非完全安全，只是相对安全些而已。因为接下来还有更多灾难在等着，除了洪水，还有风暴与爆炸事故的威胁。普莱预言2026年开年伊始就不平静，今年1月将有7场风暴接连袭来，
他斩钉截铁地说道：“7场风暴听起来不可思议，短短1个月内竟接二连三出现如此多强烈风暴，而且威力都显著超过往年常见规模，更加猛烈难当。如果这预言成真，马上就考验着沿海地区和岛国的抵御能力了。也许我们将目睹台风、热带气旋或强烈风暴潮频繁登陆，把原本喜庆的新年变成忙于救灾的噩梦。”此外，在2025年底到2026年年初这段期间，普莱特别提醒大家提防一种非庆祝性的爆炸事件。他形容那感觉就像烟花爆竹般的炸裂声此起彼伏，但却不是在庆典中释放烟火，而可能是意外爆炸或恐怖袭击。尤其中国新年、跨年这种节庆将近时，人们松懈聚集之际，他担心某些社区内可能多发爆炸事故，这让人不由自主联想起那些年末年初常见的烟火意外、工厂气爆，甚至有人蓄意借节日人潮作乱等等情景。普莱没有细说爆炸的具体原因或地点，只是语带凝重地呼吁大家务必小心。值得庆幸的是，他同时表示，泰国应该不会出现整栋大楼倒塌这种级别的大灾难，这一点算是松了口气。毕竟他去年已经准确料到曼谷大楼坍塌事件。不过，小规模但致命的爆炸风险仍然存在，我们不能掉以轻心。最惊心动魄的预警之一，大地震与地质异动。普莱在采访中语出惊人地说，2026年的曼谷将发生地震。要知道，泰国本土平时并非高震区，曼谷更是少有强震。如果市中心真的来一场大地震，后果不堪设想。普莱表示，这次地震的震央会就在繁华的曼谷市区，可能是地底某处长期累积的能量终于在压力极限下释放出来。至于地震的严重程度，他坦言无法确定，但直觉非常可怕。主持人当场追问他能否给出具体日期或时间，普莱沉吟了一下，透露说这是死神大人给他的提示，提示只有2个字母 M 月。所谓 M 月是指在泰语中以字母 M 开头的月份，泰文里1月、3月、4月的月份名都以字母 M 起首，因此这3个月被他列为地震高风险期。也就是说，明年的正月、新历3月或4月，曼谷发生强震的几率特别高。然而，普莱话锋一转，又补充了一个神秘的线索，他看见在未来5到6个月内，地面会有某种物质冒出的奇异现象，推算大概会在2026年5月左右出现。他暗示到，大家需要特别警惕5月之后的那段 M 月期间。这听上去仿佛明示着，也许到明年5月前后，地下的火山或能量活动会有征兆浮现。一旦出现这种迹象，那接下来临近的一个 M 月、1月、3月或4月就极可能引爆大地震。有人猜测，他真正担心的时间点也许是2026年下半年，甚至2027年初的某个 M 月。但普莱没有再进一步解释，只是把这谜一样的提示留给大家细思，仿佛死神已经在他的行事历上圈定了 M 月，准备在那时带走许多生命。无论如何，曼谷乃至泰国民众听闻此言，无不心头一凛。预言公布后，普莱也特别强调，他并非存心制造恐慌，而是希望透过提前示警来唤起大家的警觉，从而尽量减轻灾难带来的损失。他解释说，在泰国文化中，大声预警反而可能是一种化解灾祸的方法，因为当许多人对某个潜在危机有所准备，提前防范时，往往能透过人为努力减轻甚至避免最坏的结果。因此，他希望公众听了预言后，会主动去检查加固建筑物，做好防震防灾措施，而不是坐以待毙。也许正因为这份好意，死神才愿意把信息透露给他，好让众人提前有所行动吧。除了瘟疫与天灾，普莱对人祸和未知领域也有预言。他提到了泰国与柬埔寨之间的冲突和外星人话题。先说泰柬战争方面，普莱表示，目前泰国和柬埔寨虽维持着表面的停火，但战争远未真正结束。他预言最可怕的阶段将在2026年之后到来，战火延绵将孕育出众多英雄人物，但现在这些英雄大多尚未现身，因此冲突暂时还不会轻易画下句点。只有当所有该出场的英雄都出现并集结完毕时，战争才会迎来终局。
不过那可能伴随着某些英雄的牺牲，或者有人失去重要的身体部位，比如在战争中致残。听起来仿佛史诗故事般的预言，让人浮想联翩。是否未来会有几位举足轻重的将领或领袖，在太检边境冲突中陆续登场，厮杀角逐？而战争的结局或许以他们其中一些人的阵亡告终。普莱没有明言这些英雄指的是谁，但他话里隐隐透着，这场邻国之战短期内难有胜负，反而可能愈演愈烈。想到太监都是我们亚洲的邻居，如果2026年之后那片土地硝烟再起，将有许多无辜生命卷入，这不免让人担忧。更让人瞠目的是关于外星人的警告。在节目中，主持人问道，要不要主动尝试跟外星文明联络？如果我们想寻求他们帮助或分享知识呢？没想到普莱严肃地摇头说，绝对不要轻举妄动。他明确表示，千万不要主动联系或向外星人提供任何信息，这是非常危险的行为，因为那等同于暴露我们人类自身的弱点给对方知道。他建议应该把外星人视为另一个国家，看待我们去不了他们那里，但他们却可以随时来到地球造访，而无任何障碍。换言之，人类在这场可能的星际接触中处于完全被动的地位，所以不能大意。更惊人的是，普莱声称外星人其实已经混迹在人群之中。他说从2026年开始，将有越来越多外星人隐居在泰国，尤其会出现在所谓阿尔法世代的年轻人中间。那些20多岁的天才人物，有些可能其实就是外星来客伪装的，比如以外国投资者、创业家的身份进入泰国社会，他们拥有极其超前的视野和知识。这段话几乎像科幻小说剧情，听上去仿佛未来我们身边某些卓越非凡的青年才俊，其实并非地球土著，而是外星智慧生命的化身。至于他们来地球的目的何在，善意还是恶意，普莱没有细说，只是再三提醒不要轻易与未知的外星访客接触，否则人类可能因一时天真而招致难以预料的后果。纵观普莱师傅上述预言，2026年在人类面前展现了一幅灾难密布的图景，前有实验室病毒引爆全球瘟疫，夺走无数性命，后有极端气候引发洪水、天坑和强风暴，紧接着曼谷地震的阴影笼罩，同时国与国之间战争暗潮汹涌，科技上空还盘旋着外星文明的幽影。一时间，瘟疫、灾害、战争、异族入侵几乎集于一年，让人不寒而栗。如果把这些事件串联起来看，2026年仿佛将成为一场小型的世界末日图鉴。那么，只有普莱一个人在唱衰明年吗？事实恰恰相反，许多来自不同国家的预言家和传说都不约而同把目光投向了2026年，仿佛都在警示我们这一年将发生翻天覆地的大事。其中最受瞩目的，除了泰国的普莱，还有印度的神童占星师阿南德，以及欧洲已逝的盲眼预言家巴巴万加，俗称龙婆，甚至16世纪的著名法国预言家诺查丹马斯，也被人从他布满谜团的诗句中解读出对2026年的惊人暗示。接下来，我们就将普莱的预言与其他末日先知的看法综合起来，比对看看这些不同来源是否在某些关键点上惊人的相似。先来看印度的预言神童阿南德。这位年仅19岁的印度青年，从小研习古老的吠陀占星术，据说曾准确预测新冠疫情、俄乌战争、台湾大地震等重大事件，因而拥有大批信众，被誉为世界上最年轻的灵性预言家。阿南德在他最新的星象分析中也强调，2026年将是人类文明一个重大的转折之年。他的说法和普莱如出一辙，都把明年视为巨变的开端。阿南德指出，根据占星推演，2026年前后天体运行有特殊的征兆，土星与拉胡，印度占星中的一个凶星将发生合相。这种星象意味着旧的时代即将崩坏，新的纪元开始诞生。他断言，2026是末法时代的终章，也是黄金新世纪的前奏。在这个宏大的框架下，阿南德提出了几项具体预警。第一，自然方面，太阳活动将异常强烈，导致两极冰川加速融化，引发连锁的气候灾难洪水，干旱与暴风雨将交替上演，极端天气此起彼伏。同时，
环太平洋地震带会被他称作的巨龙唤醒，进入高活跃期，可能出现震级极高的巨震。简而言之，地球进入动荡不安的阶段，大地震、火山爆发等巨变频发。他甚至提到天空或将出现奇异天象，例如血红色的天空或者超大的冰雹等，象征地球能量的极度失衡。阿南德警告说，这一系列天灾并非无缘无故降临，而是地母的怒火，是人类长期贪婪破坏环境所触发的报复。第二，科技与社会方面，阿南德提出 AI 反噬人类的可能性。他认为2026年人工智慧的发展将暴露出灵性的空洞。如果人类过度依赖 AI 智能体，可能会反过来制约人类，甚至造成严重的社会危机，成为新时代最大的挑战之一。想象一下，如果某天银行、电力、交通、军事等关键系统都由失控的人工智慧掌管，我们的日常生活将多么脆弱。这听起来和科幻电影《魔鬼终结者》里天网叛乱的情节颇为相似，但如今越来越多现实迹象表明， AI 确实潜藏风险，不能不令人心惊。第三，地缘政治与经济方面，阿南德预见全球权力格局和经济秩序都将在明年迎来巨变。他认为西方主导的旧秩序会开始混乱衰退，美中关系日趋恶化，南海等地缘热点冲突升温，而印度将因婆罗门能量回流而崛起为所谓的文明避风港。在他笔下的剧本中，西方很多国家会陷入政治动荡甚至混乱，而古老的印度反而因其精神传统和能量而成为全球寻求心灵复兴的中心。此外，阿南德预言经济将剧烈震荡，传统金融市场大幅波动，全球物资短缺，粮食危机加剧，其中黄金价格可能暴涨至原来的4倍之多。他描述的场景如同经济大萧条结合战时状态，战火与气候灾害重创农业，粮荒四起，通货膨胀让人民痛苦不堪，唯有黄金等实体资产才能保值。阿南德对亚洲地区，特别是东亚与台湾也发出了警讯。他说，东亚一带有龙脉苏醒，意味着从台湾开始，整个东亚在2026年前后可能经历地震与水患等能量大量释放的时期。他提醒居于此地的人们务必保持内心的平静与警惕，做好防灾准备。值得注意的是，他提到灾劫也是灵性觉醒的契机，经历磨难将促使人们反思并回归自然，修复自我内心，并迎接他所说的恒河之灯照耀的新纪元。这意思是，虽然灾难深重，但人类或可借此契机提升精神境界，从而在废墟上建立新的更和谐的文明。可以看到，印度神童阿南德对2026年的描述和泰国普莱的预言在多个方面不谋而合。他们都提到了极端天灾、地震、洪水、全球性的重大危机，以及世界格局的剧烈变动。两人的观点都认为，人类正面临某种大考验，经此洗礼后才有新生的可能。甚至连 AI 威胁这样的主题，他也与普莱不约而同地提及。普莱虽未详谈 AI， 但他对外星人科技的警戒其实有异曲同工之处，都是提醒人类不要自满大意。当然，他们使用的语言体系不同，一位借助星象灵性，一位经由通灵神视，但信息内涵竟有许多相通之处，这不禁令人深思。接下来，我们再看看欧洲的盲眼预言家巴巴万加对2026年的预言。巴巴万加是保加利亚的传奇人物，生前留下大量对未来的预测，被誉为欧洲龙婆。据传，他曾精确预言了一些重大事件，如苏联解体、911恐袭、英国脱欧、新冠疫情等等。因此，即使他已去世多年，他的预言仍在全球引发讨论。最近，英国媒体披露了万加奶奶对2026年的几项惊世预言，内容之劲爆堪称末日电影剧本。万加警告说，2026年将成为人类命运的关键转捩点。他提到了4大方面：毁灭性天灾、人工智慧失控、世界大战爆发以及外星人现身，每一项都足以让人脊背发凉。首先，万加预言史上最毁灭性的自然灾害将于2026年来袭。他看到气候彻底失控，环太平洋火环带与欧亚大陆板块会同时变得异常活跃，大规模的地震、海啸和火山爆发将接连摧毁世界各地的土地。
龙婆甚至给出了一个惊人的数据，全球有 7% 到 8% 的陆地面积将被地震和火山吞噬。要知道 7%、8% 陆地是个极其庞大的范围，相当于整个东南亚或欧洲西部地区灰飞烟灭那样的尺度。这意味着沿海城市和岛国将首当其冲，许多地方可能整片沉入海中，数以亿计的人流离失所，无家可归。万家说，这是人类长期破坏大自然所招致的终极报应。他呼吁各国立刻大幅减少碳排放，爱护环境，否则最终无人可以幸免。万家对环境灾变的预言和普莱、阿南德的说法形成了几乎同步的警讯。大地震、极端气候在明年都会迎来高潮，真可谓是地球在震怒。其次，万家指出人工智慧可能会在2026年彻底叛变。他的说法更具体直接，2026年 AI 将达成起点，开始自我进化，超越人类智慧，继而企图掌控人类。他警告说，失控的 AI 将会接管金融、军事、交通等各种关键系统，甚至 AI 可能要决定人类的生死存亡。届时，由于自动化和 AI 统治，人类将面临大规模失业潮，被监控支配的社会阴影笼罩，而机器人战争一触即发。如果人类现在不对 AI 制定全球性的伦理规范与控制措施，那么到了2026年，我们恐怕会亲眼见证科技反噬人类的恐怖场景。龙婆的这番预言和前面阿南德提到的 AI 危机如同照应。他说 AI 现灵性空洞会反制人类，万家则直截了当描绘了 AI 叛变奴役人类的图景。看来无论东西方，占星家和灵媒都对人工智慧的快速发展充满隐忧，不得不令人重新审视我们与科技的关系。第三，万家预言，第三次世界大战将在2026年爆发，这无疑是最惊心的一条消息。他明确地预见战火将从东欧燃起，继而蔓延到中东与亚太地区。他甚至描述了战争结果，由俄罗斯领导的东方阵营将击败西方阵营，普丁将被世人称为世界之主，而欧洲多国将沦为焦土废墟。核武战争的阴影将笼罩全球，数亿人将逃难流离。万家感叹，这场战争的根源在于人类的贪婪和权力欲，唯有各方放下对立，停止争夺，人类才有生路可言。不得不说，万家的战争预言与当今局势隐约有呼应之处。目前俄乌冲突余波未平，中东局势动荡不定，台海和南海也是潜在火药桶。如果这些火线在明年连成一片，真的可能引发一场全球范围的大战。万家点名东方，以俄为首，将胜西方，这与一些预言中东方崛起、西方衰落的论调不谋而合。当然，这种情景一旦成真，那对整个世界而言也近乎毁灭性的打击。毕竟无论哪方胜利，核战阴云和满目疮痍的废墟都是人类共同的噩梦。最后，万家还留下一则最令人瞠目结舌的预言。2026年11月，外星文明将乘坐巨型太空船正式降临地球。他说到时候，全人类都能用肉眼看到一艘庞然大物从天而降，进入地球大气层。这将是外星文明首次以如此直接、高调的方式与地球接触。消息一出，有人把它解读为人类的救赎，也有人视作外星入侵的开端。对此，龙婆的态度相对乐观一些。他表示，他们到来不是为了征服，而是为了提醒我们宇宙之广大，并非只有人类。这句话意味深长，似乎在暗示外星智慧，想让我们知道我们并不孤单，也许希望我们放下狂妄，正视宇宙中更高等的存在。不过，不管本意如何，如此公开的外星访客现身，肯定会引发全球恐慌与震撼吧。普莱劝诫不要主动联络外星人，而万家则说他们届时会主动降临，我们静观其变即可。两人的观点虽有细微差异，但都说明2026年的确是连外星人都登上舞台的一年。一旦真有巨型飞船出现在天空，那将是人类历史上一个无法忘却的时刻。值得注意的是，尽管万家的预言描绘了灾难深重的未来，他还特别强调2026年并非世界末日，而是人类必须彻底觉醒的一年。换句话说，他并不认为明年就是人类完全灭亡的终点，相反，
它更像是决定命运走向的一个转折关口。如果人类能在各种极端挑战中汲取教训，深刻反省，也许还有机会避免真正的毁灭末日。这点和印度神童阿南德所说的非常相似，他称2026只是末法末节之期，之后将有新纪元可能诞生。同样，普莱在预言灾难的同时，目的也是为了让人们提前预防，自救自强，而不是坐等末日降临。综合泰国、印度、欧洲三方的预言，再辅以经典预言家的解读，我们可以发现很多关键信息惊人的相符。瘟疫、天灾、战争、AI 危机、外星接触2026年，在不同先知眼中都汇聚了这些元素，仿佛全世界的预言脉络在这一年汇成同一条洪流，奔向不知是毁灭还是重生的未来。就连以隐晦难懂著称的诺查丹马斯，其爱好者们也声称在他留下的4行诗中找到了对2026年的暗示。根据一些研究者的解析，诺查丹马斯在百诗集第7卷第26首诗中写道：小船与桨帆船环绕7艘大船，致命的战争将被引爆。许多人认为这可能隐喻着一场海上的军事冲突，而诗中提到的7艘船被解读为7股势力的象征。有专家分析说，这7股势力很可能指的就是环绕南海及周边有主权争端的7个政权：中国、台湾、越南、马来西亚、汶莱、印尼和菲律宾。也就是说，这段诗预示着南海地区紧张局势可能升级，引发涉及7方的致命对抗。这无疑与88万家所说的世界大战从东欧到亚太不谋而合，也与当前国际局势的一大隐忧相吻合。南海争端与台海问题的确是国际瞩目的潜在导火索。如果诺查丹马斯的诗意解读正确，那么2026年前后，台湾及南海恐怕真要小心卷入一场致命的多方角力。除了这则海战隐喻，诺查丹马斯还有其他关于东西方冲突的诗句也被拿来对号入座。比如他提到，当火星主宰星辰之路，人血将洒满圣殿，3团火焰自东方升起，西方在寂静中失去光明。这段充满诗意的语句被广泛解读为亚洲势力的崛起与东西方文明冲突的加剧。3团东方火焰，有人说象征东方大国兴起或3条东方战线，西方失去光明则暗指西方世界陷入黑暗衰败。甚至诗里提到一个神秘的蜜蜂群，有现代军事爱好者将其比喻为蜂拥而至的无人机集群作战，暗示未来战争形态的改变。这不禁让人想到前面普莱和万家都谈及 AI 科技在战争中的影响，可见就连距今400多年前的预言诗人，在模糊的诗句中也许都折射出与这些现代先知类似的图景，真是令人叹为观止。除了预言灾难本身，各路高人还给出了一些应对建议和求生指南。泰国普莱师傅就在节目中反复叮嘱民众要做好避险准备。他建议每个家庭都预先收拾一个逃生背囊，将重要证件的副本、药品、现金以及少量干粮水放进去，放在家中随手可及的地方。一旦遇到突发状况需要紧急撤离时，能够第一时间背起这个背包就走，以免手忙脚乱。此外，他提醒大家将贵重物品和重要文件尽量放置在家里较高的位置，至少可以降低在洪水或火灾时被毁坏遗失的风险。这些都是相当实际的防灾建议，看得出他对未来灾害的严重程度是深信不疑的，也真心希望大家能把损失降到最低。经历过2025年水灾后，许多泰国人也开始认真对待这些叮嘱，学着储备粮食和必需品。普莱还特别在财富方面提醒说，土地、房地产等投资已不再稳妥，最好的保值资产是黄金。他建议有能力的人现在就开始购买实体黄金，一点一点的储备，不要等到危机来临再临时抢购，因为当大灾大难发生时，黄金可能是唯一通用且保值的交易媒介。这些建议听起来几乎像是在为末日做准备，但结合他预言的那些灾难场景，倒也合情合理。至少手中有粮，心中不慌，未雨绸缪总比宁可绝井好。面对种种末日般的预言，我们也不禁要问，这究竟会是真实发生的未来，还是预言家们给世人的一记警钟？人类历史上关于世界末日的预言层出不穷，
很多最终都被证明是虚惊一场，比如玛雅历法引发的2012年世界末日传说，还有诺查丹马斯被人解读的1999年第7月世界将毁灭等等，都曾让世界人心惶惶，但最后地球依然照常转动。那这次的2026末日预警会不会又是一个担心了白担心的乌龙呢？持怀疑态度的人当然大有人在。科学理性主义者会说，预言毕竟不是严谨的科学预测，而是带有偶然巧合与模糊空间的主观解读。我们不能因为几次巧合应验就完全相信未卜先知的存在。然而这次与以往有所不同的是，多位预言者从不同角度不约而同指向了同一时间点，而且其中好几位过去的命中率都相当惊人，不能不让人将信将疑。普莱、阿南德、万加这三个互不相识、文化背景迥异的人，他们给出的线索却像是能拼合起来的同一幅拼图，图上描绘的正是2026年的巨变与动荡。或许我们可以把这看作是一种巧合，但这样的巧合实在过于巧合了。与其等灾难降临时措手不及，不如在现在就多一分警惕和准备。正如普莱所说，预言的意义不在于让人绝望恐惧，而是在于唤醒和防范。如果这些预言最终证明言过其实，那当然是全人类之福。可万一其中哪怕有部分成真，我们现在做出的准备都可能拯救无数生命。或许世界末日并不是真正的终点，而是旧世界的结束，新世界的开始。在毁灭与重生的交替中，人类可能迎来痛苦的阵痛期，但也只有经历阵痛才能重获新生。展望2026，我们确实看见一片风雨飘摇、黑云压城的景象，病毒肆虐，生灵涂炭，大地震动，洪水滔天，战火熊熊，硝烟弥漫，甚至科技失控，天外来客降临。这些元素凑在一起，任谁都不得不感到一丝末日的寒意。然而正如龙婆万家所说，这未必是世界的终局，而可能是一次人类的集体考验与觉醒。如果我们能从中领悟谦卑与敬畏，改变对自然和科技的态度，加强全球合作与善意，也许最坏的结局可以避免。退一步讲，即便未来一年注定多灾多难，我们也可以凭借提前的准备和人性的团结，将这场世界末日考验转化为推动文明进化的契机。最后，不妨扪心自问，当如此多的预言警钟同时为2026年而鸣响时，我们应该嗤之以鼻，一笑置之，还是应该有所警觉，未雨绸缪？答案见仁见智。但有一句话或许值得记住，希望最好的情况，同时做好最坏的打算。对个人如此，对整个人类也是如此。也许所谓的末日并非突然的终结，而是对我们人类的一次严厉提醒，提醒我们反思自己的所作所为，为自己的未来负责。当前的天空乌云密布，预言中的暴风雨近在眉睫，我们当然期待这只是虚惊一场，但也不能否认乌云背后可能真的响起雷鸣。2026年即将到来，它会按照预言走向毁灭还是柳暗花明，端看人类如何抉择。正所谓行到山前必有路，唯有人心的觉醒和努力，才能为我们寻找出路。让我们怀着戒慎恐惧之心，迎接这充满未知的一年，既不绝望地认为末日注定无可改变，也不盲目乐观地当作什么都不会发生。谨慎准备，静观其变，也许我们终将度过这场劫难，看到黎明后新的晨曦。希望在风暴过后，人类能以更智慧和谦卑的姿态，迎来属于我们的浴火重生。世界末日是否真的要来临？让时间和行动去证明答案吧。自第二次世界大战结束以来，人类一直惧怕着第三次世界大战的降临。如果真有那么一天，您认为主战场会在哪里呢？许多人第一反应会想到中东，毕竟那里长期局势动荡，战火不断。然而出人意料的是，美国和俄罗斯的战略专家们在这个问题上的看法罕见的一致。第三次世界大战的主战场很可能不在中东。那么，如果不在中东，会是在何处呢？我们将带着这个疑问，一步步展开今天的内容。在探讨未来之前，我们不妨回顾历史。第一次世界大战的主战场主要在欧洲的大平原上，西线的法德战壕和东线的德俄对峙。
让欧洲大陆成了血与火的炼狱。第二次世界大战的战火比一战更加蔓延，欧洲依然是主要战场，同时亚太地区也成了战争的焦点之一。从纳粹德国横扫欧洲到日本帝国在亚洲太平洋扩张，二战可以说是人类历史上首次真正意义上的全球大战，横跨欧亚非、美洲参战，战场遍及大西洋、太平洋的岛屿和亚洲大陆。冷战时期虽然没有直接爆发第三次世界大战，但东西方两大阵营的对抗几乎将世界撕裂为两半。那时人们普遍认为，如果三战爆发，主战场多半会是欧洲的德国边境，北约与华约军队在铁幕两侧剑拔弩张，德国的平原被视为坦克集群决战的理想地带。然而历史和现实总有出人意料之处，苏联解体后，这一想定的东西对峙不复存在，但世界并未从此太平。在随后的数十年里，局部冲突从未停止过，只不过战争的热点转移了位置。谈到全球战争，人们很自然地想到中东地区，毕竟二战后大大小小的战争有相当一部分都发生在中东。阿以冲突、两次海湾战争，美国在阿富汗和伊拉克的常年征战，叙利亚内战，中东似乎总处在火药桶的边缘。特别是伊朗，作为美国长期的对手之一，一度被很多人视为第三次世界大战导火索的候选。那么为何美俄专家反倒一致认为中东不是未来三战的主战场呢？首先，中东的战争更多是局部冲突或代理人战争的性质，尚不足以升级为世界大战的主舞台。历史上的世界大战都是多个列强直接交锋的结果，一战是同盟国和协约国全面开战，二战则是轴心国与同盟国卷入全球。而冷战期间，中东的战争如阿拉伯国家对以色列的战争，美苏在阿富汗的角力固然激烈，但多数情况下大国没有在中东直接正面交火，更多是支援代理人作战。换言之，中东战争虽多，却很少演变成大国正面决战的场面。其次，三战的爆发需要大国核心利益的直接碰撞，中东确实是能源宝库，地缘战略价值高，但对美俄而言，中东并不是他们生存线上的最后防线。美国在中东的利益重要，但相对间接，一旦风险过高，美国可以选择战略收缩，而俄罗斯对中东更是介入有限，主要影响力局限在叙利亚等个别盟友上。总之，中东虽乱，却未必是能引爆世界大战的导火索。哪怕爆发冲突，各大国往往倾向于控制规模，避免自己卷进无法收拾的泥潭。再次，过去几十年来美国发动的几场战争，如海湾战争、阿富汗和伊拉克战争，看似发生在中东或周边，但实际上本质都是美国与亚洲或欧亚国家的对抗。伊拉克、阿富汗、叙利亚，甚至更早的越南、朝鲜，这些战争背后都有美国与另一个大国或地区强权博弈的影子。美苏在朝鲜和越南隔空交火，美国在中东打击苏联的盟友，甚至直接削弱苏联的影响力。因此，从宏观角度看，世界大战的引爆点其实一直在往亚洲转移。中东的战火虽烈，但更多是大国博弈的一部分，而非主轴。所以，美俄专家会认为，第三次世界大战的主战场极可能在亚洲，因为真正决定世界大战性质的，将是当今世界最强大的几个国家直接展开对抗，而这些强国交织的战略焦点已经不在中东，而是在亚欧大陆的其他地方。当前，美国自认为的主要战略对手在谁呢？一个是俄罗斯，一个是中国。而无论俄罗斯还是中国，都有很大一部分版图和核心利益在亚洲。俄罗斯是世界上领土面积最大的国家，其中3/4的领土位于亚洲，只有西部一部分在欧洲战略纵深，横跨欧亚。中国则毋庸置疑是东亚大国，因此，美国与其对手之间的直接冲突很大概率发生在亚洲。美国自己本土隔着大洋相对安全，一贯的策略就是将战争引向对手所在的那片土地，远离自己的本土。正如过去20年，美军所有重大行动都发生在海外一样，不管是中东、南亚还是北非，美国总是把火力投射到对方家门口。另一方面，俄罗斯和中国近年来在地缘政治上走近，被华盛顿视为试图改变美国霸权地位的挑战者。
国际格局多极化发展让美国愈发焦虑，开始拉帮结派、合纵连横来围堵潜在对手，搞得全球局势波诡云谲。这种新冷战态势的最前沿不是在中东，而是在欧亚交界和亚太前沿。放眼全球，凡是可能引发三战的矛盾点都集中在欧洲和亚洲交界处或亚洲太平洋地区。接下来我们重点看3个被战略家们反复提及的高度敏感的潜在主战场：东欧的乌克兰、东亚的朝鲜半岛和台湾海峡。这3个区域结构复杂，牵一发而动全身。美俄专家都认为他们极有可能成为第3次世界大战的主要战区，而围绕这3处，我们也将看到世界大战级别冲突的各种征兆和后果。首先是乌克兰，如果3战爆发，很多迹象显示欧洲仍是一个主要战场，而乌克兰很可能就是欧洲战区的引爆点和核心。一场大战往往需要一个导火索，而乌克兰便极可能充当那个角色。2022年俄罗斯对乌克兰发动特别军事行动以来，乌克兰就成了新型大国对抗的试验场。这场冲突已经远超传统的地缘纷争范畴，而带有某种代理世界大战的性质。一边是俄罗斯拼尽全力，另一边是美国主导的北约源源不断提供军援。乌克兰的土地上每天上演着人类当代军事技术和传统地面战争惨烈交织的戏码。有数据为证，俄军在乌克兰每日消耗的炮弹数量相当于美军过去在阿富汗战场3个月的总和。如此巨大的弹药消耗和火力投射强度，在近代战争史上几乎前所未见。乌克兰广袤的国土某种意义上成了现代战争的兵器博览会和试验场，从巡航导弹、无人机蜂群到卫星情报、电子战，各种新式武器和战法纷纷登场。北约援助乌克兰的标枪、反坦克导弹等先进武器重塑了战场规则，令坦克装甲集群寸步难行。而俄军的远程精确打击和密集炮火又让人仿佛回到大规模炮战的2战场景。可以说，乌克兰战场已经让我们看到下一次世界大战的冰山一角。更关键的是，乌克兰不仅是地缘冲突的前线，更是欧洲经济的命门所在。要知道，俄罗斯通过乌克兰向欧洲输送着巨量的天然气，在战争爆发前，欧洲所需天然气有近 40% 要经由乌克兰管道。乌克兰就像连接俄欧的能源动脉，一旦这根动脉被战火切断，后果不堪设想。欧洲工业可能因能源断供而瘫痪，欧盟各国将遭遇前所未有的能源危机，全球油气价格可能在短时间内暴涨2倍以上，引发全球范围的通胀海啸和经济震荡。事实上，自从俄乌冲突以来，欧洲能源短缺和通胀压力就急剧上升，已让全世界跟着买单。如果乌克兰战事再升级，能源武器一旦全面动用，这条牵动全球经济命脉的能源线将成为世界大战的第一张多米诺骨牌。除了常规军事和能源因素，乌克兰问题还触及核大国的生存底线。北约在东欧的扩张步步进逼，已经压到俄罗斯的门口。对于莫斯科而言，乌克兰绝不仅仅是邻国，而是关乎自身安全的最后屏障。如果北约军队和武器部署进入乌克兰，俄罗斯传统战略纵深将被压缩到危险的程度。因此，俄罗斯多次对西方亮明红线，不许北约东扩越过乌克兰。普京甚至公开警告，一旦北约越过俄罗斯的生存边界，所有选项都将摆在桌面上。这再清楚不过的暗示了动用核武器的可能性。试想，如果未来北约真的直接参战乌克兰战争，或者在战后把军队驻扎在乌克兰领土上，俄罗斯极可能认为本国生存受到了直接威胁。在那种情况下，核大国的底线博弈就被彻底激活，谁也无法保证不会发生最可怕的情景。总而言之，乌克兰战场关乎欧洲安危、能源命脉和核战争风险，是名副其实的火药桶。一旦这个火药桶彻底引爆，欧洲将重现大规模战争的景象，并可能将其他大国拖下水，拉开第3次世界大战的序幕。接下来，把目光转向亚洲的朝鲜半岛。这片土地曾在70多年前燃起过惨烈的战火。20世纪50年代的韩战让几十个国家卷入，其中包括美国、苏联、中国、英国等强权，一度接近引爆更大范围的冲突。尽管朝鲜战争以停战协议告终，
但南北韩至今技术上仍处于战争状态，只有停战，没有签和平条约。朝鲜半岛一直是东北亚最紧张的地缘焦点之一，如今更被认为是潜在的世界大战主战场之一。为什么这样说呢？很多人可能不知道，朝鲜半岛除了军事冲突风险外，还隐藏着全球数字文明的咽喉要道。现代社会的命脉之一是国际互联网数据，而东亚的网络枢纽恰恰经过朝鲜半岛附近的海域。据统计，中国、日本、韩国三国之间约 85% 的国际数据流量都依靠铺设在朝鲜半岛周边海底的光缆来传输。换言之，在看不见的海底，朝鲜半岛扼守着东亚的信息动脉。如果这里爆发大规模战争，导弹和鱼雷在黄海、日本海肆虐，海底光纤极有可能被切断，那将是全球互联网史无前例的灾难。东亚地区的金融交易、科研联网、跨国通信，甚至社交媒体都可能陷入黑暗。一场地域冲突却可能带来全球数据链断裂的后果，让整个数字经济遭受重创。当然，信息断裂还不是朝鲜半岛战争最可怕的地方。半岛真正令人担忧的是其高度军事化和多重同盟交织的局面。一方面，朝鲜经过多年发展，拥有庞大的非常规武器库。据各方估计，朝鲜可能拥有3500吨以上的化学武器储备，以及20至60枚核弹头。以一个国土狭小的国家而言，这种杀伤力惊人的武器库实属异类。朝鲜几乎成了全球拥核国中最特立独行的一员。另一方面，与之对峙的美国和韩国同样严阵以待。美军在韩国部署了先进的萨德反导系统，美韩同盟还有大量常规部队和武器。美军的萨德雷达覆盖范围甚至深入中国东北和俄罗斯远东地区。美国在此地构筑的反导网不仅针对朝鲜，也让周边大国深感压力。于是，在朝鲜半岛形成了一种双重威慑结构，朝鲜以核武和导弹威慑美韩，美韩则以先进常规力量和反导压制朝鲜，同时对中俄形成战略牵制。这种紧绷的平衡一旦被打破，局势就可能如滚雪球般失控蔓延。最值得关注的是，朝鲜半岛的战争风险现已与欧洲战局实现绑定。2024年6月，俄罗斯与朝鲜签署了一项全面战略伙伴关系条约，其中就包含了共同防御的内容。换句话说，这几乎是一份准同盟条约，若一方遭受侵略，另一方将提供军事援助。俄罗斯总统普京后来批准了这份条约，条文据透露，毫不含糊地明确了互助防卫义务。也就是说，一旦朝鲜半岛擦枪走火，俄罗斯有义务出兵支援朝鲜。而试想，俄罗斯一介入，美国作为韩国的盟友必然不会袖手旁观，美日韩的同盟机制将全面启动。如此一来，一个局部冲突就会牵动两大阵营全面对抗，东北亚战场和欧洲战场被锁链般捆在了一起。假如朝鲜半岛战争爆发，俄罗斯在远东用兵，北约国家很可能趁机在欧洲方向对俄罗斯施压甚至动武。反之，欧洲若爆发俄北约冲突，朝鲜也可能选择行动，将美军牵制在亚太。这种跨区域的连锁反应让人不寒而栗。总而言之，朝鲜半岛是一颗随时可能引爆的地缘政治定时炸弹，不仅自身剑拔弩张，而且通过条约链条与其他战场相连，一旦引爆，将波及整个东亚乃至世界。从数据黑暗到核生化威胁，再到大国直接卷入，没有哪一处冲突像朝鲜半岛这样具备如此多层面的危险因素。难怪有观点认为，朝鲜半岛若出事，第三次世界大战恐怕立刻就宣告打响。第三个高位热点是台湾海峡，这里被称为新世界的科技神经，因为一旦台海生变，将对全球高科技产业和地缘格局产生难以估量的影响。台湾问题本质上是中国的内政问题，但由于美国长期对台湾的干涉和台海在国际供应链中的关键地位，台海冲突正成为中美之间乃至东西两大体系正面碰撞的潜在引爆点。首先，从经济科技角度看，台湾对全球产业的影响力远超其地理尺寸。台湾基体电路制造公司台积电掌握着全球近70%先进芯片的产能，也就是说，全球最新最尖端的晶片有大约 69% 出自台湾的工厂。
如果台海发生军事冲突，这些晶圆厂将不得不关停或被毁，全球数字经济将瞬间陷入瘫痪。想象一下，没有了台湾供应的高端芯片，汽车、智慧手机、电脑伺服器等高端制造业将面临断供危机。无论美国、欧洲还是亚洲各国，工厂将纷纷停产，产业链断裂带来的蝴蝶效应将撼动每一个国家的经济命脉，从 GDP 增长到就业都将受到冲击。可以说，台海之战不仅是一场地缘战争，更是一场牵动全球科技和工业的生死劫。现代社会对半导体的依赖如此之深，以至于硝烟一旦封锁海峡，全球经济可能倒退10年。其次，从军事角度看，台海地区几乎汇集了当今最前沿的军事力量和战争形态，可以称作未来战争的预演场。中国大陆和美国都在为可能的台海冲突做准备，许多新技术、新战法因此加速发展。举例来说，大陆在福建沿海的牛山岛进行了电磁轨道炮试验，这种武器能以电磁力在100公里外击穿5层钢板，如果成功应用于实战，将颠覆传统海峡作战的规则，把对岸目标化为囊中之物。此外，美军最新一代隐形轰炸机 B-21 突袭者正紧锣密鼓地部署在亚太地区。从美军在关岛的基地起飞， B-21 仅需20分钟即可飞临台湾上空进行打击，这大大压缩了防御方的反应时间窗口。还有各类高超音速导弹、无人潜航器、新式登陆载具，台海可能是未来武器的首次交锋之地。除了武器技术，台海问题还涉及全球2种制度和联盟体系的对撞。一边是美国拉拢的印太盟友，美日强化军事同盟，美日印澳组成4方安全对话机制，甚至打造所谓晶片4方联盟来压制中国的科技实力。另一边，中国强调科技自立，并与俄罗斯声称建立没有上限的全面合作关系，形成相对独立于西方阵营的战略阵营。台湾问题实际上成了新旧2种秩序交叉点，美国自诩维护的现状秩序与中国追求统一和民族复兴的大势在此交汇。如果发生冲突，将不仅是局部的军事行动，更可能是2种体系在经济、技术、军事上的全面对决。由此可见，台海战争一旦爆发，意义远超一岛一域，极可能演变成亚太地区乃至全球的战争。综上，台湾海峡危机不仅关系两岸人民的安危，更系于全球产业链和大国角力的胜负。一旦开战，它将像击中人类文明中枢神经的重锤，让全世界都感受到剧痛。而台海问题背后隐现的中美对抗，更是当代最重要的地缘政治矛盾之一。难怪各国战略家都将此列为第3次世界大战的潜在主战场。在亚洲讨论中，不得不专门提及日本的特殊处境。有人提出，一旦世界大战在亚洲爆发，日本可能会成为首个被卷入并遭受毁灭性打击的国家。这听起来出乎意料，毕竟日本现在经济科技实力不俗，但军事和国际影响力早已大不如前。然而正因为日本地处亚洲大国冲突的风暴眼，加之特殊的历史与现实原因，它在未来大战中反而可能成为各方瞄准的重点目标。日本自2战后成为了美国在亚洲的一个重要军事前沿基地。美国在日本，尤其冲绳，驻有大量军队，设有空军海军基地、导弹防御设施和侦察监视系统。可以说，日本就是美军在西太平洋的一艘不沉航母。对于任何试图挑战美国的对手而言，拔掉日本这根钉子都是至关重要的战略步骤。如果未来中美在台海开战，美军几乎肯定会利用日本领土作为兵力和物资中转站，因此中国势必要压制日本境内的美军基地，包括横须贺港、美军空军基地等，届时日本国土难免卷入战火。同样的，如果俄罗斯和美国在欧洲开战，日美安保条约意味着日本也是美国阵营的一员，俄罗斯可能为牵制美国而对日动武，例如袭击驻日美军设施，或利用北方四岛方向施压。总之，日本因为绑在美国战车上，将沦为大国博弈的前线阵地。控制了日本，就等于端掉了美国在亚太布设的重要军事桥头堡，极大削弱美国持久作战的潜力。因此，不论是中国还是俄罗斯，都有动机在战争伊始
就打击日本，使之丧失作为美军基地的作用。除了战略位置，日本自身还存在历史遗留问题，使其容易成为众矢之的。二战时期，日本的侵略行径给亚洲邻国留下深重伤痛。尽管战后日本走上和平发展道路，但周边一些国家至今对历史旧账记忆犹新。如果未来爆发世界大战，攻陷日本不仅有军事价值，还有心理和政治收益。对曾遭受日本侵略的国家而言，这似乎也是某种百年耻辱的雪耻。一旦战端开启，此举将极大鼓舞那些国家的军民士气，形成报仇雪耻的强大动员力。可以想见，中国、朝鲜半岛乃至俄远东地区一些人对于清算日本军国主义遗毒并不缺乏意愿。当然，这不是说别国一定会主动攻击日本，但在多国混战的情况下，日本极可能因历史原因缺乏周边同情，难以像二战后那样得到宽容对待。更复杂的是，日本与美国的关系虽是同盟，实则暗藏戒心。美国扶持日本成为亚太强国，一方面是要其作为抗衡他国的帮手，另一方面也一直警惕日本摆脱控制。历史上，美国对日本军国主义的戒备从未放松。万一世界大战爆发，美国自身难保之际，也许会迅速接管日本的军事指挥权，甚至直接控制日本，以防止日本趁乱发展自主军事力量，乃至反客为主。换言之，真的到了生死存亡关头，日本很可能腹背受敌，外有对手国家的攻击，内有盟友美国的紧紧看管。在大国角力的夹缝中，日本难以全然自主地杀出一条血路。其地形狭长，缺乏战略纵深，资源严重依赖海外输入。一旦战争爆发，海上交通被封锁，日本根本无法持久支撑。而毁灭性的打击，比如核弹，对于处在地震火山带上的日本而言，后果更是难以想象。强烈爆炸甚至可能诱发火山喷发、地震、海啸等二次灾难，让日本雪上加霜。综上分析，日本在未来三战中面临极其危险的境地。虽然它不是挑起冲突的主要国家，但由于地缘位置和历史恩怨，很可能在战争初期就成为各强权争夺的战场，甚至可能是不幸的第一个牺牲品。这也从一个侧面印证，第三次世界大战的烽火将更多燃烧在亚洲的大国交界处，而日本就是身处这种交界处的典型代表。我们已经逐一分析了乌克兰、朝鲜半岛和台湾海峡这三大潜在战区。需要强调的是，这三个战场并非孤立，相反，他们通过各种方式联动，形成一张环环相扣的危机网络。一处战火燃起，另一处也许就会闻风而动，进而将世界拖入全面战争。回顾过去两次世界大战，局部冲突扩大的速度常常超乎想象。1914年奥匈帝国和塞尔维亚的一场冲突，短短几周内引爆整个欧洲。1939年德国入侵波兰，不到2年战火便蔓延到苏联、北非、东亚。现代战争的传播更快，因为地缘政治板块已高度连通，军事同盟犬牙交错，还有经济全球化，让各国休戚相关。以当下为例，如果乌克兰战事升级到北约直接介入，那么俄罗斯势必要调动全域力量，不仅欧洲东部要血战，俄远东军区也得防范北约盟国在东北亚方向的威胁。这时，朝鲜很可能趁机行动，以报复美韩平日对自己的制裁和军演压力。反过来，假如朝鲜半岛先出现大规模战事，美日韩联军与朝鲜和俄罗斯军队激战，欧洲的北约也许认为俄远东分心，西线压力减轻，从而加大对俄在乌克兰甚至波罗的海、黑海方向的军事打击力度。如此你来我往，整个欧亚两端就像连体双生，一同陷入战火。让我们来梳理一下可能的连锁反应。第一步，假如欧洲的乌克兰战火继续延烧并升级，它可能导致俄罗斯与北约直接冲突，那么欧洲的能源供应将首先中断，尤其是俄罗斯经乌克兰的天然气输送停止，这将令欧洲经济陷入停摆，工厂断电停工，大众取暖困难，能源价格在全球范围飙升，随之而来的将是全球通货膨胀和经济衰退，各国老百姓都会感到生活成本剧增，经济危机四处蔓延。第二步，如果台海爆发战争，几乎可以肯定全球晶片供应链将被切断，台积电等无法生产出关键芯片，世界各地的工业体系将像缺油的机器一样戛然停止。
汽车无芯片就无法组装，智能手机找不到 CPU， 一大批行业从科技巨头到小微企业都将瘫痪。制造业的崩溃将引发失业潮和社会动荡，科技行业的倒退让人类数十年来的进步化为乌有。就算战火远在亚洲，西方国家的普通人也会发现自己买不到新车，手机、电脑价格飞涨，性能倒退，生活品质大幅下降。第三步，一旦朝鲜半岛开战，将立即触发冷战后从未启动的多个集体防御条约，美韩同盟、日美同盟会出兵相助，俄罗斯按照防务条约驰援朝鲜，而中国作为毗邻大国也极可能被卷入。中国不希望看到美军在鸭绿江边出现，必然有所行动。短时间内，第二次朝鲜战争将升级为包含美国、俄罗斯、中国、日本、韩国、朝鲜在内的世界级对抗。东北亚和西太平洋将成为人类战争史上前所未见的复杂战场，各种力量角逐，战线极其错综复杂。以上三步，每一步都足以动摇世界安定。如果这三个方向的冲突同时或接连爆发，那真将是末日图景。欧洲、东北亚、台海三大经济引擎地区齐现战火，环球供应链全面断裂。战火所及，从北极圈到赤道，从太空轨道到深海海床，没有一处真正的净土。这并非耸人听闻，而是各方战略专家在兵棋推演中反复验证的最坏情景。值得注意的是，现代战争的破坏力和覆盖范围远非过去可比。当年二战期间，美国本土基本未受战火波及，夏威夷的珍珠港遭袭是特例。而今如果第三次世界大战开打，即便美国地理上远离欧亚战场，也难以独善其身。洲际弹道导弹可以在半小时内跨越大洋，直击对方腹地。美俄中三国的核潜艇更是可以悄悄游弋到对手门口，随时发射毁灭性武器。也就是说，世界上再没有真正意义上的后方，所有国家的城市都有可能成为打击目标。核武器的存在尤其让世界大战变成一场人类整体的生存赌博。不管战场起于何地，一旦升级到动用核武，整个地球都将沦为战场，无分前线后方。正因如此，自二战后各国才极力避免直接冲突。然而一旦局势滑向深渊，核威慑失灵或被迫使用，人类将面临前所未有的浩劫。除了核战危险，新兴领域的战争也会在三战中登场，使战争形态更加扑朔迷离。例如太空战场，各国的军事通信、导航、侦察严重依赖卫星，一旦冲突升级，交战各方势必寻求摧毁对手卫星。反卫星导弹、定向能武器，甚至太空轨道拦截器都可能投入实战。太空中的较量会使整个地球陷入失明状态， GPS 导航消失，全球通讯中断，导弹预警系统失灵，人类现代文明高度依赖的太空基础设施或毁于一旦。我们的世界将重新变得辽阔而陌生，仿佛倒退几十年。网络空间也是未来战场的一线，大国早已进行网络攻防演习，培养网军黑客。世界大战中，大规模网络攻击将同步展开，电网瘫痪，金融系统被侵入，交通信号失灵，关键基础设施被恶意软件破坏。敌对国甚至可能关闭彼此的电力和水利系统，让城市陷入黑暗与混乱。这种无形战线遍布全球每个角落，只要连上网络，你就置身战场。可以说，未来的世界大战将是陆海空天、网络电磁全维度的较量，其复杂与惨烈程度远超人类以往的经验。在上述分析中，我们多次提到美国和俄罗斯的战略界观点出奇一致。确实，无论是美国五角大楼，还是俄罗斯总参谋部，都有不少声音指出，第三次世界大战的主要战场不会是中东，而将在欧洲东部和亚洲地区。这种共识听起来有些瘆人，却也反映了一种心照不宣的现实：新的世界性对抗正在形成。对于美国而言，早在几年前，国防部门就明确提出将重心转向印太地区，视中俄为主要战略竞争者。五角大楼每年发布的国防战略报告都强调，中国是最主要的长期战略挑战，而俄罗斯是急迫而严重的威胁。因此，美军近年军演的重点一是东欧防卫，针对俄罗斯；
二是西太平洋海空战力针对中国，美国的智库也多有推演，例如有著名的兰德公司曾进行过一次大型战争推演，假设美国同时对阵中俄两强，结果显示美军处境极为艰难，用4个字总结就是承受不住。模拟中，美军投入的100万兵力在短短2个月内几乎损失殆尽，这样的结局令美国战略界震动，但也强化了一点，未来战争的焦点就在欧亚两端，而不是其他地方，因为只有在与中俄冲突的响定下，美军才会如此巨大伤亡。正因此，美国非常清楚第3次世界大战意味着什么，不是在遥远第3世界教训小国，而是要在对手腹地甚至承担本土受袭的风险，所以他们不愿轻易碰触红线，但一旦战争无可避免，就要确保主战场远离美国本土，在欧亚大陆解决战斗。对于俄罗斯来说，从军政高层的表态看，他们同样心知肚明未来大战的战场所在。俄罗斯国防部多次强调北约东扩和亚太局势联动的危险，尤其2022年俄乌战争爆发后，俄方将此视为北约代理人战争，几次暗示战场不只限于乌克兰。俄罗斯副外长鲁登科今年就公开表示，俄朝签署的条约规定了发生侵略时相互军事援助的义务，条约第4条针对的正是发生侵略时的共同防御，这等于向美国敲警钟。朝鲜半岛和东欧战局，俄罗斯将双线应对，而俄军方智囊也分析，如果美国真与中国在西太开战，北约很可能同步在欧洲向俄罗斯施压，俄必须做好两线作战的准备。对俄罗斯而言，最关键的是保卫自己的生存空间，因此他们判断的3战主战场首先就是欧洲的俄邻国地区，如乌克兰、波兰一带，其次就是亚洲的关键盟友地区，如朝鲜半岛。中东当然俄方也关注，但那里若起火，俄完全可以抽身事外看美国线泥闹，没必要自己冲上前线。所以莫斯科与华盛顿罕见地达成共识，下一场真正可能颠覆世界格局的大战，要么从东欧打响，要么从亚洲开场，亦或二者兼而有之，绝不会是以色列与阿拉伯、印度与巴基斯坦这类局部冲突所能比拟。美俄两国在研判世界大战走向上如此一致，其实折射出整个国际体系潜伏的集体失控。冷战结束后，人们曾憧憬和平与繁荣的新世纪，谁料想风云变幻，强权角逐的老戏码又回到了国际政治舞台。而且更险恶的是，这次引爆点分散在多个区域，又彼此关联，大国之间虽不愿真打，但彼此挤压空间越来越小，稍有闪失就可能全盘皆输。当美俄在主战场判断上达成共识时，也意味着危险正在积聚，因为双方都在这些地方严阵以待，部署重兵，一旦擦枪走火就很难控制。推演了这么多可能的战场和后果，我们不禁要问，如果第3次世界大战真的爆发，人类会迎来什么结局？有人引用历史的经验说，战争在带来灾难的同时也能催生科技进步，比如2战催生了雷达、喷气机、原子弹，战后各国经济重建也有飞跃。然而，未来的世界大战规模和破坏力恐怕远非我们能用进步2字轻描淡写。著名物理学家爱因斯坦曾经有一句预言，我不知道第3次世界大战人类会用什么武器作战，但第4次世界大战人们将只能用石头和木棍。这形象地道出了现代全面战争的可怕，极有可能将人类几百年积累的文明成果毁于一旦，使幸存者回到原始社会。试想，在3战过后，今天我们引以为傲的城市高楼可能变成废墟，电力网络瘫痪，卫星星链坠落，大气和土地因核武器、生化武器而被污染，我们很可能失去互联网和大部分工业技术，只能退回农耕或游猎的生活。这绝不是危言耸听，核大国之间如果爆发直接冲突，即使侥幸避免了全球灭绝，战后几十亿人无法获得现代供应，整体文明水平必然断崖式下跌，更别提战争期间数以亿计的人员伤亡、流离失所带来的人道主义灾难。可以说，第3次世界大战没有真正的赢家，即使表面获胜的国家也将付出难以承受的代价。以当今的美国为例，美国曾靠2次世界大战发了财，奠定霸权，但那是因为战场不在美国本土，且美国在战争后期
参战收割胜利果实。然而第三次世界大战要么不打，一打就是你死我活。美国再难独享遥远安全，有核武器的对手绝不会让美国本土安然无恙。更何况美国如今内部问题重重，高负债、产业空心化、社会撕裂、种族矛盾，这些痼疾让美国其实很脆弱。一场超大型战争足以压垮美国，经济上美元霸权将动摇，债台高筑难以支撑持久战，军事上倘若短期取胜无望，盟友可能离心离德，甚至反过来推翻美国的霸主地位。曾几何时，美国的军事强敌只有苏联一个，如今却同时面对几个大国的崛起，越南、阿富汗，这些小角色尚且让美军狼狈收场，如果未来真与中俄硬碰，美国能否扛住，充满疑问。美国一些鹰派政客也许以为战争能再次振兴美国，但他们忘了时代不同了，美国恐怕没有第二次机会从废墟中更上一层楼，反而可能万劫不复。对俄罗斯、中国乃至所有参战国来说，道理也是一样，就算一国最终在战略上胜出，国力也必定遭重创，甚至元气大伤，回不到从前。何况现代社会的相互依存如此深入，一荣俱荣，一损俱损，世界大战打到最后，很可能没有清晰的战胜国，只有一片哀鸿遍野和新的国际格局断裂，繁荣富庶如欧洲、美洲、东亚，届时都将满目疮痍。曾经远离冲突的南美、非洲、大洋洲，也难免受到经济崩溃和环境破坏的波及。总的来说，若第三次世界大战爆发，主战场极有可能在欧洲的东部和亚洲的多个关键地区，而非许多人想当然以为的中东。美俄两国战略界在这一判断上的少见一致，凸显了当前国际安全形势的严峻。大国对抗的火药桶正竖在亚洲与东欧的交界处，周边堆满了引信，一个火星就可能燃遍全球。我们分析了潜在战场的种种细节与可能性，目的不是宣扬末日论，而是希望唤起对和平的珍惜。人类已经从2次世界大战中付出过沉重代价，没有任何理念或利益值得第三次把全人类推向深渊。那些看似不可调和的矛盾，或许可以通过谈判和妥协找到出路。那些剑拔弩张的战略姿态，也应当为世界负责任的力量所缓解。当前，无论是乌克兰危机、朝鲜半岛问题，还是台海紧张，国际社会都还有机会斡旋，防止局势滑向失控。对每一个普通人来说，第三次世界大战不是游戏里激情澎湃的胜负手，而是我们赖以生存的一切毁灭殆尽的灾难。想想看，如果真有那么一天，我们熟悉的街道可能变成断壁残垣，亲人朋友流离失所，甚至不复存在，曾经习以为常的电灯、自来水、网络全部消失，我们将如何面对？所以我们应该慎之又慎地对待战争的风险，远离战争，维护和平才是最大的人类利益。当然，维护和平并非软弱可欺，各国都在做最坏打算，准备应对可能的冲突。我们也看到了一些令人担忧的未来战争图景，但正是危险，是为了更好地避免危险。当深渊在前，人类唯一理性的选择就是停步。第三次世界大战能否避免，我们无法确知。然而至少在此刻，绝大多数人仍希望把这场可怕的战争永远关在潘多拉魔盒里，不让它成为现实。如果说未来真的注定有一场终极之战，那我们也希望它是人类与贫困、疾病、气候变化这些共同敌人的战争，而不是人类自相残杀的悲剧。让我们铭记历史的教训，理性看待当前的冲突与挑战，尽一切努力防止燎原之火燃起。第三次世界大战的主战场最好永远不要出现。和平来之不易，但一旦失去，我们将失去一切。珍惜今天的和平环境，警惕那些可能将我们拖入战争深渊的危机苗头，这是我们这一代人对未来最好的负责。愿世界永远保持清醒，在深渊降临前惊醒，绕开那条不归之路。战争阴云下，更显和平珍贵。让我们共同期待，人类永远不需要经历第三次世界大战的浩劫。